报文会出席委员九员已出法定人数。好，我们开会。那先请议事员宣读议事录。宣读立法院第九届第二会期外交及国防委员会第22次全体委员会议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05年11月21日星期一上午9:07至下午20:21，11月23日星期三上午9:01至下午5:24，11月24日星期四上午9:03至下午6:11，地点红楼301会议室，出席委员江启臣等12人，列席委员郑天才等31人。列席人员：侨务委员会委员长吴兴兴及所属人员；行政院主计总处专门委员曾焕栋；11月23日，外交部部长李大为及所属；行政院主计总处专门委员刘家伟；11月24日，外交部部长李大为及所属；行政院主计总处专门委员曾焕栋；主席吕召集委员玉林。11月21日星期一报告事项，宣读上次会议议事录，决定确定。讨论事项：继续审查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关于侨务委员会主管收支部分决议。一、公开部分审查结果。税入部分第二款罚款及赔偿收入第149项侨务委员会第一目赔偿收入无列数，第三款规费收入第118项侨务委员会第一目行政规费收入13万元照列，第四款财产收入第169项侨务委员会第一目财产支息779万5000元照列，第二目财产售价无列数，第三目废旧物资售价10000元照列，第七款其他收入第166项侨务委员会第一目杂项收入256000元照列，税出部分第17款侨务委员会主管第一项侨务委员会原列13亿3254万6000元减列，第一目一般行政107万元，含基本行政工作维持项下业务费之教育训练费10000元、物品10000元、办理借保存年限档案之清理、档案资讯化及档案整理外包服务等作业50000元，资讯管理与维护100万元。第二目综合规划业务280万元，含召开侨务委员会议100万元及项下业务费之其他业务租金100万元、奖补助费之对外捐助50万元、研究发展及考核业务30万元。第六目华侨新闻资讯及传媒服务600万元，含办理华侨新闻资讯服务业务100万元，办理宏观电视频道全球传播业务400万元，辅助海外华文传媒暨提供节庆文宣100万元。以上科目均自行调整，共计减列987万元，其余均照列，改列为13亿2267万6000元。本项通过决议39项，请参阅并请翻至第26页。二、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关于侨务委员会主管收支部分审查完竣，审查结果送财政委员会会诊后提报院会，不需交由党团协商。院会讨论时，由吕召集委员玉林出席说明。11月23日星期三讨论事项，继续审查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关于外交部主管收支公开部分决议。105年11月24日继续审查。11月24日星期四讨论事项，继续审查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关于外交部主管收支公开部分决议。一、公开部分审查结果。税入部分第二款罚款及赔偿收入第68项外交部第一目赔偿收入181万元照列，第69项领事事务局第一目赔偿收入无列数，第70项外交及国际事务学院第一目罚金罚还及代金无列数，第三款规费收入第61项领事事务局原列36亿220万元，增列第一目行政规费收入项下证照费5000万元，改列为36亿5220万元。第四款财产收入第84项外交部第一目财产孳息2270万元照列，第二目财产售价无列数，第三目废旧物资售价658万5000元照列，第85项领事事务局第一目财产孳息无列数，第二目废旧物资售价无列数，第86项外交及国际事务学院第一目废旧物资售价无列数，第七款其他收入第81项外交部第一目杂项收入5亿9457万9000元照列，第82项领事事务局第一目杂项收入682万2000元照列，
第八十三项外交及国际事务学院第一目杂项收入39万元照列。岁入通过决议二项，请参阅并请翻至第28页。岁出部分第八款外交部主管不含机密部分。第一项外交部不含第九目外交支出机密预算，原列224亿4576万1000元，减列第一目一般行政596万3000元，含基本行政工作维持123万4000元，档案及资讯处理450万元，北美事务协调委员会事务管理项下业务费49000元及特别费15000元，桃园国际机场接待室基本行政维持16万5000元。以上除北美事务协调委员会事务管理项下特别费外，其余科目均自行调整。第二目外交业务第一节外交业务管理550万元，含基本行政工作维持100万元，科目自行调整，及基本行政工作维持之推动公众外交及办理重要外交文宣业务等经费100万元，及订阅外文期刊报章杂志、购买与业务相关之书刊及舆情资讯研搜等费用100万元，外交领事人员进修250万元，科目自行调整。第三目驻外机构业务800万4000元，含驻外使领单位基本行政工作维持800万元，除驻利比亚代表处经费728万2000元外，其余经费科目自行调整。驻外文化中心基本行政工作维持4000元。第四目国际会议及交流项下出国访问300万元，科目自行调整，共计减列2246万7000元，其余均照列，改列为224亿2329万4000元。本项提案16案保留送院会处理，请参阅并请翻至第37页。本项通过决议60项，请参阅并请翻至第86页。第二项领事事务局原列14亿8966万9000元，减列第一目一般行政项下基本行政工作维持之业务费中特别费15000元，其余均照列，改列为14亿8965万4000元。本项提案一案保留送院会处理。另本项通过决议9项，请自行参阅并请翻至第93页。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关于外交部及领事事务局收支公开部分审查完竣，外交部主管预算未审查部分，另择期继续审查。以上宣读。好，请问各位同仁对上次的会议记录有没有任何觉得遗漏或者错误的地方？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议事录确定。接下来请宣读今日议程报告事项。宣读本日议事日程报告事项。邀请外交部部长李大为、经济部次长、国家发展委员会副主任委员报告我国参与今年 APEC 领袖会议及相关活动之成果报告，并请行政院农业委员会派员列席并被质询。以上宣读。好，各位同仁对今天的报告事项议程有没有意见？好，没有的话，我们照今天的议程来进行。那先介绍一下今天与会的委员跟官员。在场现在有陈廷飞陈委员、蔡诗印蔡委员。那官员的部分由我们外交部李大为李部长，常务次长李承然，主任秘书张文良，亚太司司长陈文仪，亚协秘书长蔡明耀，亚非司的副司长邓胜平，欧洲司司长高安，北美司司长薛美瑜，拉美司司长曹丽杰，调法司司长丁乐群，国主司司长徐佩勇，国传司司长张国宝，以及公众会的执行长王佩玲。谢谢。那我们邀请到经济部次长王美华王次长，国贸局副局长陈正奇，国际贸易局 APEC 小组执行秘书袁宏林，另外我们国家发展委员会副主任委员高先贵，综合规划处处长张慧娟，人力发展处副处长谢佳怡。接下来是我们行政院农委会国际处检任稽政林佳荣。好，如果漏掉再跟各位补充介绍。
那跟各位同仁先说明一下，因为部长好十点半另有要工，所以十点半之后将由李常务次长陈兰代表部长来列席。然后另外那个看时间哈，因为经济部次长王美花王次长到十二点也另有要工，所以有将由国贸局的副局长哈来代表继续列席。好，接下来我们就请外交部李部长就今年我国参加 APEC 领袖会议及相关活动之成果进行报告。主席、各位委员先进、各位女士、各位先生，大家早安。很荣幸承蒙贵委员会邀请，就我国参与今年 APEC 经济领袖会议 AELM， 以及相关的活动成果进行专案报告。本年总统敦请宋楚瑜先生担任领袖代表，出席11月19号到20号在秘鲁利马举行的 APEC 经济领袖会议。与会期间参加7场官方主办的正式活动，包括2场领袖闭门会议以及领袖欢迎晚宴。此外，宋领袖代表也在与会期间安排数场的双边会谈、媒体专访，以及与秘鲁第二副总统 Mercedes Arroz 以及美国国务卿 John Kerry 举行出席庆祝 APEC经济成长以及妇女赋权旧金山宣言5周年的早餐会。台美双方借此场合共同宣布成立 APEC 经济与经济子基金的意向，并且分享我国推动妇女赋权的经验以及成果，与会成果丰硕。以下仅就本年我国参与 APEC 经济领袖会议以及相关活动的成果提出报告，敬请各位委员指教。本年 APEC 主办会员国秘鲁设定全年度的主题为优质成长与人力发展。各经济领袖代表发言的时候，对于反全球化声浪以及美国总统大选之后对于经济整合可能带来的影响表示忧虑，并且重申对于多边贸易体系的支持。本年 APEC 经济领袖除了原力通过才任领袖宣言，另外通过亚太自由贸易区 FTAAP 利马宣言以及 APEC 服务业竞争力路径图2016到2025两项附件。我国今年在 APEC 的贡献普遍受到肯定，本年通过的领袖宣言有11处与我国相关，彰显我国在中小企业、粮食安全、妇女与经济、人力发展、水资源以及能源等议题上的贡献。宋领袖代表在会议期间分别与日本领袖安倍晋三、新州阿北、新加坡总理李显龙以及美国国务卿 Kerry 等进行双边会谈，并且与美国总统奥巴马等各经济领袖进行场边晤叙。在国际文宣方面，宋领袖代表与会期间在利马接受秘鲁主流媒体共和报专访，说明我国企业愿意投资秘鲁，并且提及我国的民主成就。宋领袖代表也接受 APEC 秘书处在11月19日上午安排的专访，专访影片当日即上挂于 APEC 官方网站以及 APEC 官方的 YouTube 频道。宋领袖代表之女公子宋振迈陪同出席本年 APEC 经济领袖会议期间，曾经参访国际儿童村，是我国政府前捐助该国际非政府组织电脑一批以及成立电脑教室，有助于宣介我国在 APEC 架构之下推动缩短数位落差的成果。秘方依照 APEC 惯例给予我国以及所有经济体领袖一致而且公平的待遇，并且在 APEC 场合用我国在 APEC 的会籍名称 Chinese Taipei， 宋领袖代表的座次、站次以及各项会议的文件，我国都以英文字母 T 的排序介于新加坡和泰国之间。 APEC 服务业竞争力路径图是本年 APEC 在服务业议题上的重要成果，我国应该积极参与推动 APEC 服务业竞争力路径图的各项工作以及 APEC 整体行动计划，并且也拟自身的
个别经济行动计划，透过结构改革，并且提升服务业的竞争力，为我国业者开拓服务业的商机。本年秘鲁经济体，以及明年主办的越南经济体，将发展微中小型企业列为优先的议题领域，与总统托付此行所需要达成的重要任务，为我国的经济发展以及中小企业寻找商机相符。我国本年相关倡议有助于中小企业寻找商机，办理成效深受各经济体的肯定。我国是可于明年与越南在中小企业国际化以及现代化上议题上合作，以为我国寻求商机，强化我国与越南的双边经贸关系。本年我国在 APEC 架构之下一共办理的32场 APEC 相关的会议，其中部分会议与越南、菲律宾、印尼、泰国等国合办。该等会议多与中小企业、卫生、灾防、能源、科技、农业以及人力资源发展相关，有助于展现我国在相关领域的专业。我国参与 APEC 25年以来，一向积极做出专业贡献，并且获得 APEC 各经济体的肯定，以证明我国是以专业、务实、有贡献作为国际参与的主要诉求，已经具有成效。英国脱欧、美国大选之后的新局，以及中国大陆带动世界经济成长的重要性的情势，对于全球政经局势产生重大的影响，因此也对我国的经济发展带来新的挑战和机遇。宋领袖代表这一次代表总统出席经济领袖会议，行前针对本年主要议题领域进行研究与深入了解，并且与代表团的顾问就发言的方向等各项细节充分交换意见，并且到达秘鲁以后仍然随时与顾问及幕僚密集研商，更新调整发言内容与方向，可谓夙兴夜寐。在会场的发言深获其他的领袖共鸣。宋领袖代表除在各项会议积极发言表达我国的立场以外，并且掌握时机与其他的经济领袖互动与对话，向他们说明我国相关的政策与立场，展现我国愿意合作的善意与诚意，赢得许多经济领袖 的重视。宋领袖代表在会中以我国如何借中小企业自农业社会转型为现代化自由经济国家作为发言的主轴，强调我国对于富国利民的同等重视，提出愿分享我国实现经济成长以及平均分配的发展经验。上述的发展主轴与 APEC 强调包容性的成长目标十分契合，也完成总统行前所交付的重要任务。 APEC 目前是亚太地区最重要的经济和贸易合作组织，也是我们这个推动与区域经济整合的最重要的平台。面对区域经济整合的趋势，我国必须加速贸易 自由化，调整产业体制，加强我国的贸易竞争能力。外交部将持续积极协调各部会，深化及广化参与 APEC，并且期待经由 APEC 的平台为我国的产业打出新出路，为促进区域经济整合而努力，致盼大院各位委员给予支持，并且不吝赐教。谢谢。谢谢部长。那个，请问其他单位有没有任何补充报告？那个经济部这边。好，如果没有，请参考书面。那个国发会。好，请参考书面。好，那我们今天进行询答开始。然后原例，本会委员是10+2分钟，非本会的委员8+2分钟。我们10:30发言登记截止。那第一位，我们请蔡适应蔡委员。主席，能不能请外交部长就备询台？请部长。
蔡委员早。部长早安哈。首先几件事情先请问一下你的看法哈。这第一件事情哦，字有点小哈。这是前几天在立法院举办的公听会，由我跟罗志珍罗委员召开的关于巴基斯坦配偶的事情哈。出席的代表是我们的领务局的副局长。好，那当天有做一个回应，就是说未来希望可以用这个马来西亚作为一个面谈的地区。那因为我们的副局长准备要接任驻所罗门的大使了哈，所以我想说，也许部长不晓得这件事，麻烦部长会后再继续督促这件事情，希望他尽速来完成。这第一个事情 ，OK， 好。第二个事情哈，这个明天听说有个重要的台日的一个事务部门的会谈哦，这个会谈里面谈到台湾有五项水果要输到日本去嘛，哈，那这五项水果里面呢、啊，然后这个有人又在说啊，会不会是五水果换五县市，就是核灾区外的五个县市的水果输来台湾，有没有哈？有没有会不会谈到这个问题？还是只有谈五水果赴日本，没有五县市食品来台湾？他们会不会提出？目前的日本代表团呢是在今天抵达，那明天会议开始。另外，这个会议的这个团长呢，明天中午我也会跟他见面。是，另外我也会整个请他们这个日本代表团的这个午餐。那我的了解呢，这次会议中间呢，这个都是谈一些一般行政、农业、医疗卫生、智慧财产权，而对于这个所谓具有这些争议性的这些议题啊，是不管是所谓日本食品进口，或者说是渔权的问题呢，都没有在这次的这个会谈的范围，就是这个议程的捐答里面并没有列出来就对了，并没有，并没有哈。我想如果可以的话，我也想外交部就这个部分到时候正式的跟国人或者媒体说明一下哈。我想政府的立场是非常坚定的，对这个我们民众的这个食品安全呢是不容打任何的折扣，是一定要经过科学的程序，经过法定的这个程序来这个来审核。OK， 所以现阶段也没有考虑嘛？那我们前两天立法院也做一个决议，部长会将这个决议带给日方嘛？对，我明天这个很重要哦。在这个接见日方的团长的时候呢，我也会把这个大院的一些意见呢，对，关于这个日本核区以外这些县市的食品的这个问题，好不好？对 ，OK， 好，一定会的。OK 嘛，在接下来哈，我想部长前两天在预算备询的时候特别讲说你会用放大镜，我想这句话成为经典哦。这个很少有部长愿意讲这句话，我也对你表示肯定哦。谢谢。啊，首先第一个我们讲的放大就是为了这件事情嘛哈，就是国庆酒会的事情。好，但是这不是今天我要咨询。第二件事情，这个哈，上次我在立法院咨询的时候，那我也看到部长，我们的外交部就马上将这个相关的事项内容都已经把它放上去了，对于中国打压台湾国际空间的参与哈。那我还要说明一下哈。当时我们在立法院提出这样的一个质询，并不是要挑起两岸间的相关的外交的竞赛或者外交的所谓的烽火战，并不是，我们只是如实的陈述他们到底有做了哪些事情，但是、哦、英文版还没看到。哦、你们说中央想说，哎，外交部的网站不是中英文对照的吗？哈、哦，好、哦，这个部分英文版现在有我们的翻译组的在处理了，就对了。好，麻烦没问题，那就好。就想说没看到，再提醒一下部长。接下来就另外一个哈，为什么特别要提这个？就为什么说是部长的放大镜哈？我们的外交部的网页，注意再看一下这个东西。这个啊，是我们 APEC 的专业啊。你知道最新的年是哪一年吗？2015年11月19号。2015年是哪一年？去年呢、欸？我都在这想了一下，我们的 APEC 的相关的事务，这是哪个单位负责的？外交部哪个单位负责的？国际组织司。国组司嘛。哎、欸，你几年来外交部 APEC 没代志做是不？我这太离谱了吧，司长，你不觉得很离谱吗？部长的放大镜要拿过去看一下喽，好不好？好，这个非常的严重哈。你看，然后结果你们的新闻有出来，但是在 APEC 的这个专业没有写的，为什么在讲哦？在讲另外一个部长，这是什么网站？你晓得吧？秘鲁，我们台湾驻秘鲁代表处的网站呐、啊。这个更新的日期是2016年8月24号。我想请问一下部长哦。APEC 是不是在秘鲁召开的？对，所以对秘鲁来讲，我们的秘鲁的代表处来讲，今年最重要的事情，大概就是这件事情了吧？当然，没错吧？当然。那为什么相关的网页不更新？不讲一下我们的宋代表或者相关的部长，两位部长，一个领袖代表到那边去，新闻只字未提，结果当天的我们的秘鲁相关的媒体还写我们 China Taipei， 连官网都出错，民间的媒体也出错。这个我们自己人就是做这样子的事情啊。我们一定会
这个加紧督促我们所有的外管、所以部长的放大镜这个也要拿过去看一下，更新好不好？不，拜托一下，拜托一下，这个非常的严重，我就觉得这太离谱了。好，再接下来哈，讲 APEC 的事情，继续请教一下部长，就是发生了几件插曲哈。第一个哈，我在审查预算时我有提到哈，全世界各国因为 APEC 都成立一个 APEC 的研究中心了哈。结果呢，全世界国家要么就是叫什么国家的名字等等，只有我们自己简称自己自称叫中华台北 APEC 中心哈。那一天那个媒体我有看到说会把它更名过来。我看叫台湾或中华民国都 OK， 但是不应该叫中华台北 APEC 中心。我想这个部分再跟部长提醒一下。对，OK， 这个应该没什么，这么公司度蛮高的哦。对，这个事情就比较有趣一点。这个宋代表在对外的这个表现哦，我想请问一下部长，你认为这次宋代表在立马的表现应该给予他几分的肯定啊？我想对于宋领袖代表这次在 APEC 峰会的表现，我们是持一个肯定与赞扬的，就高度的肯定嘛，吼。是的，可是我感觉不到，你知道吗？你看这条新闻里面，外交部就说回来之后就不理宋楚瑜宋代表。哦，那个为什么会这件事情？那个、感觉好像是他表现不佳，所以他回来进粉底国，我们就故意冷落他。不，事实上那天呢，这个国安会的吴秘书长，总统府的刘代秘书长，还有我本人夫妇啊，都到现场去迎接他。但是因为啊，那天到的时候已经下午6点钟，那他是预定在第二天下午3点钟跟总统报告，也因此呢，在跟总统报告之前呢，并没有打算呢接受媒体的访问，所以他在跟总统报告之后4点钟才在总统府举办记者会。那我问你哦，正式的标准流程，像我们这样重要的人士有没有哈？就是出国代表国家回来之后，他到底接受拍照哈？是在国宾门接受拍照，还是在那个走廊上接受拍照？应该是在国宾门。这件事情是外交部过去应该都是这样子做的吗？还是这是在长廊上拍照也是惯例？过去是不是啊？每个代表不一样。过去回来并没有。报告委员，过去的惯例哈，并没有让媒体去拍照。对。那所以过去的惯例，媒体在哪边拍照？媒体都是在那个跟总统报告完之后，在总统府有一个记者会。所以意思就是说，这次回来根本不应该媒体去，就对了。你是这样？因为过去没有这个惯例，的确是没有。不，我想这样子，你外交部去想一个 SOP 程序啦，就是说，台湾是一个很民主开放的一个社会哈。对于我们一些重要的人士反抵国门之后，你跟他说他都不能接受媒体的询问，不能接受媒体拍照，那你干脆叫他用偷偷摸摸离开机场。我想明年也困难吧？明年呢、啊？我们一定让媒体拍照，当然记者会呢还是要跟总统报告完了之后再。当然啊，所以但是我说之前的那个相关的流程要做，这种事情不要再发生。好，我们自己在国外担心被矮化就算了，回来台湾还自己被自己这样自己人搞吼，实在是不大对吼。好，再接下来，另外就是要我们谈这个 APEC 这个 TPP 跟 RCEP 的问题哦。所以这件事情我等一下也要请教一下我们两位吼，这个副主委、副部长吼。第一个问题就是说吼，我先请教一下有一个。叫做亚太技能建构中心，这应该是经济部主管的业务吧？是不是？亚太技能建构中心，劳动部他今天没过来吼，不好意思，因为我看你们的那个国发会写到的吧？是不是？那不然请国发会副主委，因为你们写了一个劳动部的事情，副主委对这个了解吧？你们的报告里面有写到嘛？对不对？我跟那个委员报告，基本上呢，我们国发会的主委是代表外交部长。那这次呢，有4个议题。那我们跟我了解这个，我了解哈。所以你们特别提到这个东西哈，你要先人说一下这个东西是在做什么用的？建构中心。因为基本上哈，它基本上因为我们的职业教育这一块呢，是我们的软实力是优势，所以呢，我们大概劳动部在2013年的时候就提了这个倡议。所以目前来讲，亚太 APEC 国家里面的亚太技能中心，等于 APEC 的技能中心就是设计在台湾嘛，对不对？对，所以未来有没有可能就这个部分发展成一个 APEC 的共同的技能认证，有没有可能？我觉得可以请那个劳动部考量，可以考虑，这还不错。如果未来透过台湾成为一个 APEC 的一个官方版的通行认证的证照的话，对台湾参与 APEC 乃至于国际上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成功。到目前为止，这个都还没有全世界通用过。这第一个，第二个，我们这个亚太技能中心有没有编预算？你晓得吗？这个你也不知道，我不是太好，没关系，因为这是劳动部管的范围。我再想分享一下，因为今天我们国发会主委有代表去，有特别提到这件事情，我认为这个事情非常重要，而且给予他高度的肯定。这也是我们外交部各部会长期以来的努力哈，我们希望未来增加他的相关预算。
让它成为台湾，也许成为一个台湾以这个发展出的国际性的功能组织，做一个认证的结盟组织，我觉得这是有它的可行性在的，而不是只是啊，我们就做了一个单位，然后放个办公室就不了了之。我觉得这个非常重要。第二个我还是要问到，这个应该也是要问国发会跟我们部长，就是说，第一个 APEC 要有签的这个立马宣言嘛，就是所谓的这个 FTAAP 嘛，对不对？好，这里面的主导者最后还会是谁？部长晓得吗？还是国发会主委知道吗？立马宣言呢，我想将来是所有的 APEC。会员这个经济，我为什么这样问哈？我看里面是哪个单位写的？说美国反对啊？请我们国主席市长。嗨，跟委员报告，这个当初就是就立马宣言的讨论的时候呢，因为中国大陆希望放的一些文字啊，美国有意见。因为我看你的文字内容写说明，中国是希望它可以加快速度嘛，列入谈判的议程，但美国对这，因为感觉起来这个跟 TPP 有一点点类似嘛。FTAAP 有 FTAAP 它的追求的目标，是，但是呢，就是美国跟中国大陆的意见有不相同的地方，对，所以后来有折中妥协，有折中妥协哈。那这个东西未来的参与过程当中，看起来中国对这个非常的积极，对，美很积极。那这里面就考到另外一个叫做 RCEP 嘛，对不对？好，那我就想请教非常关心的一个问题，这个昨天媒体就写说，我们的宋代表到底跟另外一个国家的领袖习近平有没有见面啊？有没有见面？有没有会面？然后声明都没有写哦。我这边请部长说明一下哦，两个有没有见面？我想两位是在一个很自然的方式，以非常友善的态度啊，他们之间有所交流。啊，见了面之后有谈话吧？有谈话。有谈话，有没有谈到这件事情 ？RCEP 或者 FTE？ 据我的了解， AAP, 没有到那么细节。是。没有讲到这么细，纯粹就是寒暄而已。我想比寒暄可能还多一些吧。比寒暄多一点，比谈正事少一点。好吧，这样讲大概就懂这个意思了哈。好，我为什么这样讲哈？因为这个事实上对台湾来讲是非常关键的一个未来的活动参与哈。总统也特别提到 RCEP、TPP 或者最新的立马宣言的亚太自由贸易区 FTAAP 哈。我希望外交部或国发会哈，就这个部分或者经济部。尽速找到一个参与工作的一个团队出来哈，不论是递件或者表达兴趣，我觉得这非常重要的事情。我们希望这总统这四年的内能够有个非常突破的一个进展。好，以上谢谢。好，谢谢。好，谢谢蔡委员，谢谢部长，部主任。接下来我们请陈廷飞陈委员。谢谢主席，我们请部长。请李部长。陈委员早，部长，我还是必须来请教一下现在大家今天非常热的议题，因为29号台日经贸会议就要马上登场了，那今天大家就开始在讨论说到底会不会触及到日本食品这一块，会不会因为台日经贸会议然后呢又把时间表定了有压力，会不会有没有这个议题？你们应该很清楚吧？在目前这个我们的规划中间呢、对于这个委员刚才所提到所有有争议的议题啊，我们都没有规划在这个会议中间讨论。而这个会议中间呢，是我们已经有很多既定的议题需要这个谈论。那我们这个，我明天也会接见。这个日本代表团的团长，因为我会设宴款待他们全团。所以现在我们所了解的、确定的是绝对不会触及这些敏感的议题吗？不会的。另外，对于这个所谓民众关心的这些议题呢，政府一定有很严格的检验的标准，一定是按照法定程序，请这个委员和所有的民众啊可以放心。这是我们。在台湾人民非常关心的议题，对，也就是日本食品到底有没有时间表，是不是日本有压力而导致现在我们要去讨论这个议题？ 我想我相信是没有的嘛。当然没有一个时间表了，但是如何提升啊台日双边的这个经贸关系到一个新的层次啊，一直是我们政府啊
所每天在想的问题。但是提高我们台日双边的经贸，绝对不可能牺牲台湾人民的健康嘛，这个是绝对，这是绝对的原则嘛，清楚的原则，对不对？所以到今天我们也看到我们相关单位一而再再而三的强调绝对没有触及这个议题，但是还是有人故意在炒作。所以为什么今天还是要利用这个机会让我们的部长再一次重申，在这一次我们29号台日经贸会议要登场的部分，绝对没有这些所谓影响台湾健康的相关议题，对吧？请陈委员和所有的我们台湾的民众放心，政府对于这个食品安全的把关是非常严格的。我们希望部长，当你在接见日本代表团的时候，其实也应该帮台湾传达这些讯息。对，我昨天台湾人民的健康是高于一切的。我昨天在家里这个演讲稿啊，我已经重新改写了，我特别把这个委员的关切加到演讲稿里，因为翻译成日文，我已经交给这个亚东关系协会啊翻译成日文。所以在这一次，我们期待了哈，那个部长可以帮我们传达一下，这是一定我们目前的声音啊。这个我们这个立法院，我们民意代表的声音，我们一定是要让日方充分的了解。那部长，我再请教一下哈，我们刚刚其实一路来，包括委员一直在关心的是，到底我们外交部的螺丝有没有松了？不论是我们驻外，或是我们自己外交部，我们到底对于所有外交的议程关心的程度是如何？这是非常重要的。对，完全同意。包括在这一次 APEC 的三个任务，其实我们都说我们有达到，可是达到跟人民的期待有没有一致性？部长你觉得呢？我觉得这样子啊，因为这个三个任务啊，当然都不是一个短期的任务，都需要一段时间，所以你要立刻让人民有所感觉的，说老实话是很难的。但是呢，我们认为啊，宋领袖代表这次啊，就总统所交代的这个三个任务啊，他已经尽了他的这个职责。那我再请教一下部长，宋习会的10分钟，现在有人恶意说没有十分钟，就1分钟。我相信啦，10分钟跟1分钟，它的意涵是不同的。一分钟可能就是真的寒暄，你好我好这样子的一个寒暄代表。可是10分钟是不同的哦。是的。所以我相信你们应该很清楚，到底宋习会这当中，到底是不是有像我们宋主席所说的，他基本应该表达的，希望为我们的经济，为我们的中小企业重新能够保留我们更好的发展空间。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意涵传达非常清楚？是的，我想这个就近两个人见面啊，谈几分钟，我想这应该不是一个重点。我一直认为真正的重点是两个人是在一个非常自然的状况之下，非常友善的态度啊，两个人能够交流，我想这是更重要的。所以现在也有另外有人恶意在网络又传了一段影片嘛，说宋主席像小学生一样在旁边等着习近平主席。我觉得这真的是很恶意啦，因为我们很清楚说，宋主席所参加的所有的场合里面，其实跟习近平是见了很多次面嘛，是，所以因为一个角度去做这样的恶意处理，我觉得是很不应该。是，所以是不是部长你应该有看到这一段影片吧？我倒没有看到这段影片，不过我想以这个宋领袖代表他的政治历练呢，与他的政治的敏感度啊，他当然不会做那种这个像刚才您所形容的那种事情。所以我觉得这真的是非常恶意，从所谓的两人见面一分钟十分钟开始在讨论这个议题，就像部长所说的，一分钟跟十分钟其实它的意涵是我们有没有把它传达我们台湾想要传达的声音，有没有把我们这一次 APEC 任务这三个重要的讯息
有把它传达出去，嗯嗯，这才是重点嘛，嗯，但是确实有人在一分钟十分钟做文章，然后又故意传了 一段影片说像小学生一样，我觉得这种都是影响到我们在这一次 APEC 在整个任务甚至我们的成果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不好的故意的哦，一个扭曲哈，是，所以我觉得部长，我们应该事实还是要去表达，对，应该去做一个处理，而不是说好像人家讲了就算了。是的，好，这个部分我觉得部长，我们在外交的部分当中还是应该要去做一个处理。好，那包括我们在整个外交态度的一个拟定或是方向，我们也应该非常确定。在 APEC 的任务我们执行的成效是如何。是的，那我再请教一下部长，宋慧凯瑞宣布成立 APEC 妇女基金意向，我相信这是我们很重要在这一次很重要的一个成果。对，这个部分部长你要不要说明一下？我想这个对于啊妇女赋权啊，就是赋予更多的权利啊，尤其不管是在政治经济啊，说老实话，这是我们台湾的一个强项。我们这个妇女在经济上的地位，妇女在政治上的地位，讲老实话，我们的统计数字啊，远远高过我相信绝大部分的这个21个这个 APEC 的经济体。我想关于细节部分，我想请我们这个在现场的国主司徐司长再一个说明。好，我们请司长。委员好，跟委员报告，就是它是一个在 APEC 之下成立一个子基金。那么由于呢，这个双方都约定好，这个目前还要走这个 APEC 的相关过程，所以呢，对于这个金额并没有做一个宣布，只是就成立这个子基金的意向，在这个早餐会把它表达出来。那么美方同时他也有寻求其他的 APEC 经济体能够共同来 sponsor 这个子基金。所以目前应该多数的我们 APEC 的一个成员国应该都是支持的，多数支持，对，都支持。所以现在只缺就是说去拟定到底这个子基金到底是多少，是，然后再下一步呢，当我们拟定了这个子基金的一个金额之后，那下一步呢？跟委员报告，通常在 APEC 之下，这个基金成立了之后，不管是基金或者是子基金呢，就是由各个经济体他们要拟定一个他们的倡议或计划，来向 APEC 的秘书处来申请基金的补助。如果他们达到符合的标准，就可以得到方顶；如果达不到，也拿不到方顶。那在时间表呢？我们有没有已经有拟定一个时间表？因为在每一次我们的意向，在很多的计划意向，基本上我们都会有拟定一个时间表。那这个时间表呢？目前是双方都希望在明年就能够让这个子基金能够运作。明年希望这个子基金能够运作。是的，这个对我们台湾是很重要的一个意向的表达，因为确实台湾是女总统，在很多国家的一个赋权。我相信台湾是一个非常有代表性跟指标性的，所以如果说可以推动更多的妇女来参与我们相关的妇权，这个对于整个经济体的推动是非常有意涵的。是，所以我们希望在明年真的在我们今年意向书 签订发布之后，我们可以在明年真正看到有进度有进展。会的，我们大家一起努力啦，因为真的是由这个宋代表，然后代表我们跟凯瑞共同宣布了这个 APEC 的妇女基金意向，也就是 APEC 妇女与经济子基金的一个意向推动。我相信这个是我们在这一次非常重要的一个成果。好，谢谢，谢谢。那我想请教我们经济部的次长王次长。是，委员好。那个部长，请坐。次长，我想请教一下，现在川普已经非常确定说，就是 TPP， 他上任之后就取消、退出。是。那现在大家就开始讨论了 TPP， 当美国退出之后，对台湾的冲击与影响有多少？我们有做这个评估吗？是，那在台湾本来加入不管是多边的复边的协议本来就都很辛苦。那在这个 TPP 目前川普的这样的这个发言之下，那我们
就要更努力啊，针对双边来做推动，那这是啊我们的政策。对，双边推动非常重要，是，也就是说我们透过双边推动怎么跟其他的国家来在我们自己在经济优势的部分去做一个比较好的处理，是，这变成是非常重要。 是，所以我们要加紧脚步，是因为川普已经正式宣布了，或许我们认为说他上任之后是不是还会站在一个世界大国的角度会有一点转环或改变，但是我们总是应该要未雨绸缪。没错，委员，所以我们要怎么去做，我觉得我们更应该要把所有的一个SOP 还有所有我们要应付可以启动的所有的标准，或是要跟多这个什么国家去启动多边协议，这个部分都应该把它赶快拟定出来。是，那但是只是因为在这样的一个像类似这样的交谈的部分哦，那第一个在时机都没有成熟之前，确实要容许委员容许我们比较没有办法对外去做说明。我知道，所以我们只是希望说要准备好，是，而不是到时候束手无策。有，那这个其实政府各部会大家非常努力在思考哪些国家是可以去接触的。而且司长，我们一定要透过我们的外交，我们驻外代表，是我们很多经济部有我们驻外单位，我们要透过他跟很多台商先去了解沟通。是，现在很多台商会担心，因为关税的问题一定是他们比较担心的。好的，所以竞争力也在于关税。是，所以这个部分要拜托我们的次长一定要透过我们外交部的相关驻外单位先把这个讯息传达，让他们先安心，我们台湾在帮他们做什么事。好的，这也是我们新南向非常重要的。是，是，再麻烦次长。谢谢。 好，请罗志正罗委员。主席，可以麻烦请部长。请部长。罗委员早。部长早。那个今年从五月一路到现在为止，几个重要的国际组织跟活动，我们参与的情况是应该到一个稍微检讨的时候。对。部长，从 WHA、ICAO、Interpol、UNFCCC 到 APEC， 十二月有没有什么东西？十二月有没有？没有嘛，所以今年已经告一个段落。告一段落。到目前为止，部长，你对于我国参与国际组织从过去半年来 WHO 一路到 APEC， 你有什么样的一个看法或打评价？这个讲老实话，等这个会开完了以后啊，我会请国组司的同仁呢，我们会一起来检讨一下，因为这过去的这六个月来，的确是在这个多边或者说是复边的组织上面呢，我们有很多的困难。当然，这些困难也不是从今年五月才开始，一直也都有这些困难。那当然，我们一定要想办法找一些进步，找一些突破，让我们的民众呢觉得政府啊这个的这个施政啊是有进展。那部长，我请问你，就是从五月到现在为止，你觉得我们在参与国际组织这一块，尤其是官方的这一块，是进步、原地踏步？还是倒退？我觉得这个困难度啊，讲老实话，从1971年以后啊，我们知道，这困难度都是很困难的。但至少相较于过去来讲，你觉得这是往前的？我觉得并没有退步，并没有退步，并没有退步，但是也没有任何的突破吧？也没有突破，对不对？对。那你觉得过去六个月来，对岸在国际组织的打压是增加、一样，还是降低了？我觉得是增加的。增加了，最大的不一样在什么地方？最大的不一样是，我想在过去呢，是在双方的一个妥协之下，有一些参与啊。那现在呢，这些参与呢，大概都不再存在了。那部长，过去有人讲，过去八年是所谓外交休兵，现在好像重启战火，有这种说法，你同意吗？现在并没有什么重启战火，也不可能再重启战火了，因为我想，这个维持现状，维持区域的和平安定，让这个人民让经济能够成长，是目前我们的一个政策的指标。所以今年 APEC 已经告一个段落嘛，部长，你有提到下个月或尽快会检讨
过去半年来我们国际组织策略跟做法的一个检讨，对不对？我们一定会，因为我们看到有报纸用社论的方式检讨了外交部过去 六个月来参与国际组织的一些问题，希望部长能够把不同的声音听进去，对，在内部检讨的时候做一个未来新年度参与国际组织的一个重新出发。事实上，这个上个星期我已经跟这个徐市长、国组司的同仁，我们已经就一些报上的一些指教啊，我们内部已经有一些初步的讨论。OK， 好，谢谢徐市长，请那个市长，你有全程陪同宋主席、宋领袖代表吗？对不对？是有，所以全程你都参与了。整个会议对。好，那我待会问你一下哈，这个所谓会议手册，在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媒体感到惊艳。觉得里面有我们的国旗，觉得哎，这个蛮满意的。另外，首页、网页也用台湾来指涉我们台湾。这个事情发生之后，对岸有没有打压？跟委员报告第一点，我们先说明一下，这个不是 APEC 官方的出版品，它是一个民间的企业的出版品，刚好被我们的媒体记者拿到，所以不是所谓秘鲁文化部的一个手册，都不是。那这是什么样的手册？这是我们国川是有特别去了解过，这是一个民间的公司他们出的一个手册，就专门介绍。那在会场吗？有在它不是在会场，它是由在我们的媒体在媒体中心取得的，并不是在会议的现场。会议现场是国际会议中心，和媒体中心是不一样的地方。另外，你没有提到指涉网站，说指涉我们是用台湾，而不是用 Chinese Taipei。你有看到那个网站吗 ？APEC 的正式的网站一向是用我们的会籍名称 Chinese Taipei， 它不会用其他的名称。嗯、OK， 但不管怎么样了哈，能够突破。用台湾让我们国旗被看到，我们应该是乐于见到，而且是欢迎的，对不对？对。那个市长，我请问一下哈，安倍跟宋主席、宋领袖代表见面的时候，有没有谈到这个礼拜要谈的这个所谓台日经贸论坛？跟委员报告，对于双边的会谈的内容，我们向来不对外透露的。所以有没有提到也不讲，也不能讲。我们不方便说。好，那我问一个问题，可能跟两边没有关系的啦。双边有没有提到未来 TPP 当川普宣布要终止之后或退出之后，日本所扮演的角色，这个东西有没有？我想会谈的内容我们真的是不方便讲，我们可以跟委员私底下去做报告。其实哦，大家都很关心的、所谓后 TPP 时代的到来。市长，你在整个会场里面有没有感受到这种氛围？大家蛮担忧 TPP 未来的，有没有？大家非常担忧现在这个反全球化。还有对于这个贸易的保护主义啊，这些倾向呢，事实上所有的经济体都非常担心，因为 APEC 基本上是一个自由贸易的一个推动的一个力量嘛，是，所以对于这种 TPP 可能因为美国的退出而遭受到阻碍或倒退这种情况，在现场有没有这样的一个氛围，大家很担心，然后寻求另外一个出路的可能性？大家在现场可以从会议的发言感受到，的确大家都很担心。那日本有没有表现一个比较强势的态度，说他未来要主导？后来取代美国扮演 TPP 领导的角色，我不讲会谈内容，我是讲你在那边现场的观察。在会议上，并没有日本并没有做这样子的类似的发言，但是日本的确在会期当中，他有召集了 TPP 的会员，他们有一个闭门会议。所以我们有没有练习？因为他是找了只有 TPP 的会员，因为我们现在还不是会员。好，那他们会议里面谈的时候，我们有掌握相关的讯息。因为那是一个闭门会议，所以我们也无那我们没有管道可以掌握吗？我们当然可以透过双边去了解了。有没有去了解？目前我们还没有嘿。那为什么不了解呢？照理讲，既然有开这样一个重要的会议，我们已经过了一个多礼拜了，也应该有一个掌握的机会啊。因为开完会之后，他们陆陆续续回到国内，我想我们还是要透过我们的双边去了解。请外交部加快那个动作，因为日本的动作是一个关键。是，当我们进入所谓后 TPP 时代之后，那到底？我们何去何从嘛，这是我们关心的议题哈。我该另外一个议题哈，刚才那个蔡委员已经问到了啦，好，就是说在国宾被安排好像被矮化的部分，如果照你们的说法没有过去这种 SOP 在现场接受访问的话，但照理讲应该还是有一个摄影拍照的一个地点啊，那照理应该是在国宾门附近，不是在一般走廊回道嘛，对不对？这个明年我们一定改进，对不对？哎，更重要倒是危机处理，这个新闻出来之后，你们该适度的做澄清跟说明。因为我们看到有些媒体在放大，说我们好像有人在矮化，所以这一块啊，我们公众事务会或者是我们新闻室这一块，应该第一时间做个说明跟这个澄清嘛。
我们发言人有曾经澄清过，有说明吗？有澄清过。OK， 因为我们没看到任何的澄清说明啊。因为最主要就是说，是因为他在，因为送领袖代表一定要先跟总统报告。之后呢？我知道，对外公他当然不会开记者。我现在讲就是进出的一些动作。对，如果今天要拍照，那找个好一点地方拍照嘛。虽然不发表说明，对啊，不记者会，但至少一个比较像样的地方嘛。我想这个失误明年一定要改的。但是标题是让人家很难看的嘞，意外叫外交部人员矮化。对，我想，那你们要厘清啊，不要去背那个黑锅啊，对不对？是啊，对不对？不要宋主席觉得他全力打，结果我们自己。爆头了，不是很可惜吗？是，那个部长请坐哈，那个请王次长。是委员好。哎，次长，你对 TPP 的看法到底觉得已经没望了，还是觉得还有急救的机会？看起来目前这个是成分非常低了，就是如果就美国要加入 TPP 的这一块，但是如果说再提到说美国之外的其他十一国有没有可能去再去谈 TPP 怎么让它生效，那这又是另外一个。日本有没有这个实力去扛起这样的一个领导的角色？你觉得？我觉得这个是国际间的一个合纵连横，可能我们不太适合评论。好，那从我们的角度来看 ，TPP、RCEP、FTAAP 等等，哪一个是认为我们看起来对我们来讲是比较 feasible？比较可行的或至少可以达到的目标？因为 RCEP 其实还没有谈完，那FTAAP 其实现在才是一个路径图概念而已，所以其实更没有具体的东西。那台湾其实都不是会员，可是因为 TPP 是谈完了，只是未来生效以后，那台湾有没有第二轮的问题？那 RCEP第一个还没有谈完，那第二个我们也不是会员。那 RCEP 他要加入这个他的会员的资格呢，也是有他的门槛在。那次长，我想请问一下，大家都在讨论，就是说，当 TPP 变为不可行或是很难达成之后 ，RCEP 又是很遥远 ，FTAAP 又是一个很遥远的东西之后，现阶段来讲，到底新南向是更迫切，还是上已经出局了？应该是更迫切。为什么？就是应该说我们不是只有跟新南向，应该说我们跟各个国家的双边更重要，要去发展。所以当多边变得比较有困难之后，是双边是一个重点。是。好，那我们跟台美之间的双边未来的重点是什么？是我们跟台美一直有 TIFA 的这样的一个会议哦。那TIFA 就是非常重要的台美的一个经贸交换的平台。那在这个 TIFA 里面未来应该是美方对台湾的这个交流，或者台湾跟美国的交流，会透过这个平台来交换。所以在原来 TIFA 架构之下继续谈就对了。是有没有一个所谓的具体的目标？TIFA 的议题非常多，有些是会有新议题产生，有些议题解决等等的。对，大概是这样的一个。那台日呢？我们像台美完之后，台日是在经贸上，你觉得有没有一个比较具体的目标，想要未来去推动的双边的部分？台日的会议本来就有分三个大组在谈，那就台日的经贸交流里面呢，都希望在这样的一个台日经贸交流会议上去解决各项的各个子议题的问题。那我们当然跟台日的经贸一直非常非常的密切，那也希望能够维持友好的关系。好，谢谢市长。部长，不好意思，再麻一下。这个跟APEC无关，但是我们觉得很重要，就是说到底我们外交部如何提振我们第一线或是年轻工作人的外交士气。有个资料你参看一下哈，这是103年度外交部的年终考绩，检任的甲等超85%，荐任的71%，委任的64%，然后乙等的照比例越低阶的乙等越高。去年104年度检任的乙等87%是甲等，荐任的甲等是70%，委任60%下降。然后呢，乙等的你看到没有？越低阶的越高。对，你觉得这是真相吗？还是说反正都给高官们、馆长们通通甲等，然后最低基层的这个委任的、荐任的乙等比较高？我想这是一个很相怨的做法。这很相怨啊，没错啊。相怨做法，我当部长，我不会让这个发生。不然你说的哦，明年我要看你的考绩哦。对，不是你的考绩啊，你打别的考绩、啊。
我只能打司长的考级，我知道啊，但我会要求在座司长都在这里，一定要务实，有做事的人就是甲等，没有做事的人 就不能甲等，这个，对吧？没错吧，对啊，可现在看起来就是高官了，嗯，好，馆长啦，或者是高官，通通是甲等啊。对。然后呢，这个，不对，把乙等通通丢给那个所谓的低阶的啊。对，这不对的。这个对于鼓励我们年轻的外交官是非常不利的。是的。如果表现好就好嘛，对不对？对。或至少你每个职等都是规定。对。甲等不能超过多少？这也是一种方式啊，大家去竞争嘛。75%嘛。可是你是 overall 嘛，现在是平均嘛。嗯。可是你平均还是没有超过75%，没有错啊。嗯。可是一分摊之下，都是高阶拿甲等。啊，处长，对，处长不是你打出来的吧？处长他是做统计，我知道你统计而已啊。你自己看到这个统计资料有什么感觉？是跟委员报告哦，依考绩法规定哦，是要以同官等做比较。对啊，实际上部里面在办年终考绩的时候，都是分官等造册做比较哦。那为什么检验里面你看，超过将近90%都是假的？跟委员报告一下，外交部的年终考绩，我们还跟团体绩效做结合。哦，团体绩效可能是特优的优等的管处。哦，他可能还会再增加名额，所以到最后各单位跟各管处的甲等比例不会是一样的哦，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就是在外交部的话，因为我们外管检任比例比较高，而且所有的馆长都是除了特任都是检任的哦，所以打到最后检任比例稍微高，我觉得好像也很难避免。那也是相愿了，刚才部长已经提到了啦，好、哦，所以我期待部长。多给基层的外交人员，年轻的基层外交人员有一点冲劲嘛。对。他搞了半天，然后努力了半天，结果啊，甲等都是给高层的检任的。当然，基层也要工作绩效好才。对啊，没有错啊，所以 merit based， 对不 对？这一点要特别强调，请部长。所以明年如果今天考绩打完之后，我们来看看到底会不会出现不一样的结果出来。好，好不好？谢谢部长。谢谢。好。接下来我们请林昌佐林委员就发言台。主席，我们先请李次长，经济部李次长。哦，王次长，不好意思。经济部我们王次长。是委员好。次长你好。我想在这个川普当选以后，其实我们在外交国防委员会也谈过很多次，在这个我们参与区域整合上面可能会遇到的一些不一样的情势。那尤其 TPP 的前景可能堪虑。那在外交国防委员会，我们多次讨论到，大概都是针对主权，然后由中国还是美国主导的这个区域整合，那对台湾的主权或尊严。或是可能性会造成的影响，但是今天难得次长在这边，我想要请次长就这个，如果我们是转向 RCEP 的这个区域协定的可能性的话，经济部有没有针对加入 TPP 以及 RCEP 对台湾产业的差别是怎么样？在之前其实经济部就有请那个这个研究单位呢，去分析TPP 跟 RCEP 的一个经济的一个初步的经济分析。那这个本来就有做，那但是因为那个谈判最后的结果会怎么样之后，会再做谈判完成的一个分析。那这是第一个说明。那第二个就是不，因为这两个经济体不一样，所以它的结果一定会有所不太一样。是，如果用比较简单的方式来说，例如说我们在外交国防委员会这边，如果是就尊严跟主权来讲，我们很清楚的可以知道说，如果是中国主导的 RCEP 的话，对台湾的尊严跟主权，或者我们加入的难度可能都会提高。这个我们能够很简单的用一段话来讲这件事。经济部的立场的话，你认为就台湾产业简单的讲，是参与 TPP 跟参与 RCEP 的差别？最主要可能在哪些产业，或者说最主要对台湾的这个冲击是什么？如果因为这两个东西，它的内涵不太一样。比如说 TPP 里面，它除了这个相关的这个关税之外，它其实还有非常多其他的体制性的议题，那都是比较高门槛的。那 RCEP 目前在谈的部分，确实关税的部分多之外，那其他比较体制性的议题呢，都还有一些争议，还没有定案。所以两个的内容，整个 overall 来看是
不能只单单就关税的问题来谈。因为我在这边会提这个，是因为在这个今天的报告里面有提到，在 APEC 里面达成的三个这个共识，第三点，竟然他是有去讲到说要怎么样在国内去强这个加强宣传，让大部分的人民去了解说，这个全球化跟国际贸易对人民的好处啦。那我想，如果我当然可以了解台湾加入这个区域整合的这个用心，但是如果我们是接受这样的共识，那就很容易再掉到过去，包括这个两岸这个服贸协议的这个过程里面，我们没有充分的去思考说，对台湾的产业来讲，哪一些区域整合对我们来讲是有益的，对哪些产业是有益的。我们如果只要是这一个 A 这个区域贸易不能加入，我们就去加入 B 好了 ；B 不能加入，加入 C 好了。那这个对我们来讲就是为了加入而加入嘛。所以我会希望能够这个经济部可以掌握的资讯是比刚才次长跟我讲的这样子的笼统的还要多啦。那我也在这边，我相信我们时间有限，也不可能再深究，所以在这边我也请经济部的同仁能够再整理一份，因为我想未来亚太可能的区域协定其实包括蛮多种可能性的，也包括单边的。那所以我希望能够有一份比较清楚的报告，是这几个架构目前的进度是如何，有哪些国家主导，第二个是台湾加入这些组织的优势劣势是哪些。那我要在这边再次强调，我要知道的就不只是主权尊严这些，这个可能是我们在外交部比较会谈的，我要知道的是关于产业的部分。第三个是，那综合评估以后加入哪一个可能对台湾的产业最好，综合评估以后加入哪一个可能对台湾的产业是比较容易的，比对台湾来讲是比较容易加入的。那我想有这些的资料，我们外交国防委员会在讨论的时候，除了就主权尊严难易度来讲，我们又有可以综合讨论关于台湾产业的部分，比较不会只讨论单面向。那最后一个问题，我想请问，在亚太区域里面跟我们主要的产业最有互补的条件的哪些国家，您认为哪些国家会是，因为我们还有可能是进行双边的嘛，你会认为哪一些国家跟我们是最有互补，而且是我们应该要多努力去实践跟他们的这双边协定。应该说南向国家他如果以这几个月来我们跟他们的交往，他们确实也非常欢迎台湾的厂商跟他们去做相关的合作、投资、经贸等等。那我们跟日本的合作呢，又是另外一种互补的关系。那我们跟日本的合作以后，其实也都提到说，台日的合作也可以到这个东南亚国家进行相关的布局，所以是一个不同的国家会有不同的互补的关系。所以我想，刚才我前面提的关于这个几个区域协定的这一个报告以外，我想就双边的部分，我们也比较需要知道跟产业之间到底可以产生互补的国家是哪些。那所以也请你在这个主要的我们可能去进行双边会谈、双边协定的这些国家，给我一份这样子的报告。好的，好的，好，次长，谢谢。好，那再来我们请外交部李部长。部长，请。林委员好，部长你好，我想刚才我们请这个经济部要准备这个报告哈，那接着要请外交部给我们的，大概当然是我们常常去谈到的，对台湾在外交、国际外交的这个布局上面，加入不同的区域组织，当然就会造成对我们主权、对我们尊严、对我们跟其他不同的这个国家之间的这一个互动的关系嘛。所以在这边，我希望外交部这里最后经济部给我们的这一份报告以后啊，次长也请给这个王次长这个相关报告也请给外交部一份。我希望外交部这边可以未来在整合的时候，包括把经济部的这一个想法能够有一个统整的这个概念啦。对，我们一个整体的观念。对，一个整体的评估报告，包括我们对于我们台湾要加入这个国际社会里面的重点，以及对台湾产业的优劣，这应该要有一个整体的评估。对，那我们也不能只谈说，我们就是为了加入国际而加入嘛。那第二个，我想请这个李部长回头来看一下今年我们在国际组织参与上面的成绩。这个 WHA 我们自己去了，也自称中华台北。今天这一次这个 APEC 我们去，我们在一些相关的会议跟记者会也是自称中华台北。那在ICAO 跟 Interpol都没办法参与，
那 UNFCCC 参与的层级降低，这我想很多人应该都蛮忧虑的啦。所以我想部长你自己怎么看今年这样子 overall 整个参与国际组织的成绩？今年的这个参与呢，当然这个以 WHA 来讲，可以说是啊，在上任的头一天呢、啊，就面临这样的一个挑战。说老实话，这个仗我们是没有准备的，够充分啊。那当然，其他的像我们刚刚完成的这个 APEC， 算是我们有比较多的时间好好的准备。所以对于 APEC 的这个成绩呢，我们认为是满意的，我们是肯定的。那当然 ICAO 跟这个 Interpol 啊 UNFCCC 啊是另外一回事了、那这个因为我想 APEC 大部分实质的内容会是经济部在主导，那这个 WHA 的话实质的内容大部分可能会是卫福部在主导、所以外交部这边最重要的还是我们在这个国际组织里面的这一个重要性，乃至于国人很重视的尊严的这些部分嘛。对的，所以以分工来讲的话、外交部未来在下一次我们在 WHA 的曝光上面会不会更强调台湾？这个当然就是因为 WHA 东西呢，这还是一个多边性的一个国际组织。那我们当然也会跟这个将来这个一些主要支持我们的国家，我们在参与的方式上，我们会有所协调。因为其实看过去这一年起来、那其实我也经过几次质询，有请教部长、就是那到底蔡总统现在的踏实外交跟之前马总统的活路外交有什么样的不一样？我想今天已经过了一年，部长不知道你觉得这样子的差别，过了半年了、我想踏实外交的真的就是脚踏实地，一步一脚印，所以马总统的以前不脚踏实地，非常的务实，这个我不愿意评论了。那差别在哪里？我想差别是我们真的是脚踏实地的在做事情，那是以我们手边所有的资源做最充分的发挥与运用。当然这过程中间还是有很多疏漏，我也必须要讲说还有很多我们需要改进的地方。我想等到这个 APEC 事情告一段落之后呢，我们部里内部啊会有一个好好的一个检讨，也为明年的一些国际组织呢做一些准备的这个工作。我想参与国际组织的部分哈，为什么我会希望可以知道说，新政府跟马总统的时代有什么样不一样的策略？因为过去这半年以来，算是还蛮承袭马总统的方式啦。你可能大家不愿意明讲，但是看起来，还是蛮雷同哦。透过友邦帮我们发言，然后在那边尽量争取跟这个，或是如果没有办法正式的发言，在这个周边甚至于会外的部分哦，自己主办一些活动，那让我们的友邦可以来参与。这个其实跟马总统的时代的差别，我认为不太大。但是因为新政府毕竟有新南向政策，那也说要加强日本跟美国之间的关系，所以在国际组织的布局上面，我觉得应该有更高一层的想法。也就是我们现有正在努力的这些国际组织是不是应该继续放一样的资源，还是有其他的国际组织是可以强化我们的新的政策的，例如说新南向政策，或是跟日本跟美国之间的关系。所以我在这边希望除了技术性的去检讨我们今年参加各个国际组织里面遇到的困难以及怎么去反省以外，它上位的概念我希望可以看到了，是的，也就是我们未来还有可能去突破哪一些并没有开始在努力的国际组织，这些国际组织说不定是对我们新南向政策是有帮助的，或是这些国际组织可能是日本跟美国主导的，那我们要重新盘整，也就是过去一直碰壁的这一些，或是由中国因素很强的，或是已经老方法证明也没有用的，我们是不是资源放少一点？那明年开始是不是有其他的国际组织对我们新的策略来讲是很重要？那这一份的这个资料啊，我希望也是我常常在跟外交部要资料，那原因也很清楚，不是给大家功课做，是在这边讲明不一定是好事。对，我们外交策略上面公开来讲不一定是好事，所以在这边希望外交部也给我一份这样的资料。好的，对，好的。未来我们可能新的去尝试的这些组织是哪些？新的策略是什么？过去可能是很辛苦的，我们可能可以开始减少资源的是哪些？那我们可以或是用秘密报告的方式，我们来确认一些可能的方向。好，谢谢林委员指教，谢谢部长，谢谢。谢林委员，谢谢部长。再一位好不好？再一位。
可是部长因为十点半有另外一个大使的一个活动，十点半有一个事先有跟我说明了，有一个大使的一个活动一定要参加。那接下来你就释放刘委员。谢谢主席，我先请部长好吗？部长请。部长只用您两分钟的时间哈，谢谢部长。刘委员早。是部长，我认为这次APEC 的参加呢，外交部展现了原来的从容哈，以及非常的好哈，我非常高的评价。谢谢。第一个就是我们的领袖代表哈，已经跟各国的这些领袖代表都有见面过哈。那同时呢，也打破了外面的一些压力跟传言，尤其很多人讲说，因为ICAO 不能参加 ，WHO 不能参加等等这些啊，所以变成 APEC 我们也不能参加啊，甚至呢，有人在质疑说，这个宋楚瑜主席啊，代表我们的蔡英文总统过去的时候呢，一定会被打压，然后见不到习近平，见不到秘鲁等等这些，那完全是相反哈。所以我想，外交部呢，在这一次跟相关的其他我们的经济部、国发会等等呢，其实是打了一次相当好的仗哈。那继续加油哈。我们都知道，目前的外交环境呢，对我们来讲真的是非常的紧迫。是的。但是呢，我们仍然呢，可以在很少的资源哈，以及很少的国际空间当中呢，可以拓宽我们自己的视野哈。所以这个部长继续加油哈。那我想要请问的只有一个不一样的部分哈，就是说。两年来的 APEC 领袖的这个代表见面之后哈，除了会见的层级呢，我们这次宋楚瑜先生呢跟上一次的萧万长副总统、前副总统代表呢双边会谈里面所见到的重要人士，在美国方面呢，这一次是见到我们的国务卿哈，美国国务卿凯瑞，那上一次呢是副国务卿哈布林肯，这是不一样的哈。那同时呢，在两个 APEC 的比较之间呢，这一次的结论比较特殊哈，它是强化自由贸易，要抵抗保护主义，再次确认成立 FTAAP 啊，这个部分。那这个部分比较牵涉到经济跟国贸的部分，我待会儿要请我们的经济部来回应哈。我只想再请教一下部长一个问题，就是说11月26号在《经济学人》有发表一个专文，是我们蔡总统接受这个《Economist》的访问哈。那题目呢也非常的不错哈，《Turning Taiwan into a Tiger Again》哈。对。那里面提到一个比较，我觉得是不是因为有时差的关系哈？就是说，它里面有提到蔡总统希望在适当的时间加入跨太平洋伙伴协定，也就是 TPP 这个部分呢。是不是有一些我们时间差，或者是比较不了解川普新政上面所要退出，美国要退出的这个部分，是不是请部长来回应一下好吗？我想这个在做这个准备的时候，的的确确那个这个还没有川普的很多还没有很正式的表态。是，所以我们有一些时间差了哈，但是我们都了解，其实不只是 TPP 哈。刚刚很多委员有提到，包括 RCEP 部分，或是包括其他的，甚至双边的 FTA 啊，其实只是提供一个平台哈，不管是有外交或经贸的平台，让我国在拓展我们的经济软实力或是国贸实力上面的一个差别而已了哈。所以我想外交部还可以继续努力，因为我觉得这个会引起人的困扰，而且它出来的日期啊，其实美国大选已经结束了哈。好，谢谢部长，那您请回哈，谢谢你哈。那我可不可以请经济部的王次长？部长还需要留着吗？还是不用？好，那部长可以先离席。那请李次长。好，是，哎，委员好。次长，我可不可以请教你一下哈？TPP 目前为止，按照川普新政来看呢，它其实已经胎死腹中了哈。我们如果这样讲的话哈，在川普有这个所谓的百日新政哈。他特别有提到说，新政府将会，当然是他们的新政府哈，将会跟各国分别展开双边贸易谈判，哈，让产业归乡哈。这个对我们来讲，到底是挑战还是一种机遇呢？我想要跟次长来交换一下意见。次长在10月或11月的时候，是不是也率团曾经去美国的华府参加过 TIFA 的一个这个次长级或者是司长级的一个会议？对，9月底。九月底哈，你可不可以跟我提到讲到说那个谈判是指哪一方面的部分？它其实就是所谓的 TIFA 的台美的一个经贸的一个资商的平台，跟投资有关吗？没有，就是台美之间所有的经贸的议题，有农业，有这个贸易吗？还是没有农业？都有。那有没有结论？大致上的结论，因为它是很细的议题哈，比如说。
这个农业怎么样，包括我们的有机的产品怎么认证，是包括我们产品进来或出口的相关的检疫检验的问题都有。那我可不可以这样讲，就是说我们的 TIFA 如果谈判很顺利的话，有没有可能就是未来的一个台湾跟美国双边贸易的一个类似像 FTA 的一个先期准备工作？那个都是未来式的问题。那在 TIFA 做一个良好的一个议题的沟通，确实是非常重要。所以如果我们有这样子的一个方向的话，其实不一定要有所谓的 TPP 齁，还是可以继续做双边投资贸易协定了的谈判嘛齁，从细节先开始由下而上嘛齁，这是我们很务实的在处理有关国贸，尤其是台湾跟美国的这个国际贸易或经贸方面活动上面目前的一个官方的一个谈判或协商嘛齁。那我可不可以请教一下齁，有关川普上任之后齁引起的这种贸易或者是经济的这个效应啊，其实有点像是类似蝴蝶效应啊，一直在发生当中了，虽然他还没上台齁。那你有没有听说郭台铭先生或者是王文渊啊，这些台湾的大企业家有没有可能到美国去投资？譬如说美国现在在这个页岩啊，油页岩齁，它是属于能源方面的，那台湾当然是缺乏能源齁。那郭台铭先生当然是全球企业齁，他的这个手机啦的这个整一个不管是横向的或是直的这样的垂直整合或斜向横向的整合，有没有可能在美国在做投资？你有没有听过这样的说法？企业在从这两天报纸上看起来，就是说企业也确实他会自己去做评估，还有他跟美国的这个合作伙伴的关系。你会鼓励吗？为了跟这个川普的新政哈，尤其是百日新政上面，他们现在所谓的他们当然不叫归于返乡了哈，就是吸引更多的这种投资机会回到美国本土去创造更多他们的就业机会。那以你的立场，你会觉得说你会鼓励吗？还是说你就是乐观其成？还是说这个对于台湾的劳工的就业环境没什么帮助等等这些？这个应该会要很蛮复杂的总体评估之后，才会看它的可行性。那你有听过这方面的讯息吗？就是我们台湾的这些大企业家是不是有在做评估，真的是要到美国去设厂，在美国投资？有，我看企业有在思考，但是接着看第二步第三步的时候就碰到很多的复杂问题。这就是我刚跟你讲的部分，如果我们的 TIFA 谈判有先行，那如果台湾的这些企业界愿意到美国去投资的话，它一定牵涉到譬如说双方税务的问题，是不管是财税或是经贸或是其他的投资的这个贸易方面的这个问题哈。那所以这个部分可能我们是可以继续观察哈。那你也没有办法反对了，因为大企业要怎么走，大概政府机关没有办法这个从中，只能从中协助了，大概不可能从中阻挠了。是好 ，OK。为什么我要这样请教你呢？因为我觉得说现在啊，我们的国际经贸的挑战其实越来越大哈。新南向的政策，不管是在国家的总体战略或是经贸的发展上面，当然我们是采取以分散风险为主，所以我们西进中国的部分，现在的主要出口市场以中国来讲，40%真的是太高了了哈。过去八年来累积太多资源，太多经贸的部分集中在中国。到南向去呢，其实我们现在也都在谈比较多哈，还没有真正的进展。但是往北的部分呢，譬如说日本跟韩国，好，现在往美国的部分，我们刚刚有稍微提到了，跟川普新政上来以后，还会有比较大的不确定性，哈。但是往北呢，日本跟韩国相对于其他的国家，他们也是一个民主政治制度，然后是一个教共教行，好，法律怎么走，制度怎么走，他们大概都不会太偏离的状况，有没有机会？就是说我们的为了要分散这个西进中国的风险的话，我们有北向，有南向，有东向，可不可以这样子看？是看我们北向的策略跟南向策略一定是不一样。那在北向的部分，确实如果我们跟日本，是日本来台湾投资的多，我们到日本其实产业界也有投资，他要找他的niche才有办法到日本投资，那相对量来比是日本来台湾的多。那我们跟韩国确实是竞争性的比较多，那所以能够投资去韩国投资的比率应该想象上会更少。是，当然因为次长是在经济部服务了哈，所以我们会觉得说日本跟台湾之间呢，大概你只局限于譬如说制造业啦这些产业，但是
观光产业的话就未必哈，观光产业不限于说你这个国家是穷还是富，而是观光的资源哈。所以在软实力方面的这种双向的部分呢，未来如果我们有其他的谈判呢、啊，我觉得这个部分恐怕也要整合进来，可能会比较好哈。那提供给次长那个参考哈。那再来就是我刚刚所提到的哈，有关于这个南向的部分呢哈，从新政府开始吹响这个南向的号角之后呢。到目前为止、啊、我比较在乎的，我个人比较在乎的，譬如说我们在南向里面呢，有签到，如果用21国来算、哦、有签 FTA 的只有新加坡跟纽西兰的、哦、那其他的部分、哦、包括司法互助或是投保协议的概况，在新政府上台之后，有没有开始进行这种譬如说磋商、哦、要来开始讲，尤其是有关投保的部分。这个部分不晓得我们现在经济部的进度是怎么样，尤其是双边贸易的部分。是，那这个就是我们在努力推动的部分。那跟哪些国家或者进展如何呢？可能不方便在这边做公开的说明。好，那你如果能够提供比较这个书面资料给我参考会最好了哈。好，那同时我要提供给你一个意见，就是说在马政府时代哈，之前呢、啊。我们跟中国政府呢已经有签订23项的协议，当然有些像服贸这个都没有生效哈。那表示说什么？表示说双方面都可以搁置政治上的歧义，好，为了双方的经济交，因为是双赢的局面哈。所以新南向国家很多国家除了少数以外，他们如果都需要看中国脸色的话，永远不可能跟我们签这些投保。好，或者是其他的 FTA 的部分，好，所以其实我们应该说服他们能够抛弃这样的一个看法，不一定是看中国的脸色，而是说我们要谈判的或是协商的对象能够创造我国跟其他国家之间双赢的局面，大家都可以得到经济上的利，好，会更好，而不要去考虑一个虚拟的一个中国因素。因为现在很多人会觉得说，我要看中国的脸色，中国叫我不要跟台湾有任何往来，我可以跟他讲，其实不是这个样子。我们跟中国之间呢，其实也有一些是投资保障协定方面的部分，相当多项嘛，哈，不管它的有效性或是没有有效性，但是毕竟它是曾经存在过，所以我是觉得说，如果以经贸代表团为主的方向的话呢，尽量去除掉政治上的歧义，可以吗？是的，是。好，我们会尽量去往这方面经贸的部分来推动。好，那我就请经济部还有国发会加油哈。是，好，谢谢你，谢谢，谢谢六位，谢市长。接下来我们请徐志荣委员。谢谢主席，主席，我首先想请我们外交部。我们李长赐，李长赐，请。长赐你好，谢委员好。刚刚部长要离开之前，有跟我们打一下招呼，他说我要问的问题，你会比他答得更好。应该不会，我们部长口才比我好多了。首先。我们今天的主题啊，不管是国发会也好，我们经济部也好，我们外交部也好，对这个我们宋省长、宋主席参加这个 APEC 的成果报告，我都予以认同哦，我都不否定。大家也知道，宋省长是我们尊敬的长辈了哈、哦。这次我相信他也是带着战战兢兢、小心翼翼。如临深渊、如履薄冰的这个心情去参加的，因为他肩负重任，这个压力啊，一定是免不了有的了哈。至少在这边要先谢谢我们宋主席、宋省长，可以说圆满顺利的参加啊回来。但是公归公，私归私啊哈，我也不得不要请教一下。当然，宋主席本人不在场啊。部长也给予次长很大的这个回答的这个会回答得很好。宋主席说这次是打全垒打回来，全垒打您有看棒球的话，你知道全垒打有分好几种，有一种是三个垒包都有人，
打全垒打叫满贯全垒打，两个垒包有人打全垒打三分，一个垒包有人的话打全垒打是得两分，垒包空着打全垒打是得一分，然后有两个界桩，如果打超过界桩，那个叫界外全垒打是零分，没有得分的。啊，市长，您知道我们宋主席宋省长讲的全垒打是得几分的全垒打吗？我想应该这样讲，我觉得这个刚刚我很同意那个徐委员的看法，我们非常肯定我们这次的宋领袖代表的这个表现。我只能说从三方面来跟这个委员报告了。我想我们通常参加这个领袖会议的时候，我们有三方面，一个是有多少个双边会谈，跟哪些国家。那么以这次来讲的话，双边会谈我们跟重要的国家，比如说美国，谢谢市长，市长你就是几分全垒打这样就好，不然等下没有时间的。你要说满贯全垒打得四分也可以，要得三分也可以，得两分也可以。从这个棒球的术语，全垒打就是得四分嘛。好。啊，那就得四分吧。那再来，我要跟市长您讲的就是说，大家在讲说跟宋席会谈是自然的会谈，十分钟也好，讲一分钟也好，甚至也有讲说一起八个小时也好，我是觉得啦，不再注重说时间的长短了。我不是跟你说了哈，就是说我如果跟我老婆说我爱你，我只要两秒钟她就感受很深了。是是，我如果跟一个不太听我讲话的人，我跟他讲十几个钟头，我跟他好像是鸡同鸭讲也没有用啊。所以说不在乎时间的长短，是主要是两个人的心有没有交集，有没有那个才是重要的哈？是，这一点我非常同意，跟市长提一下。然后就有关我们这个 APEC 里面后面有讲，一个是我们跟美国的国务卿哈柯瑞先生共同宣布，我们将要成立这个 APEC 的妇女与经济子基金的计划嘛？是哈。啊，这个基金何时会成立？是需要多少的经费？那我们在106年度的预算中好像也没有这笔钱，哦啊，如果是明年就要用到，这个钱是从哪里来？是要动用预备金还是怎么样？是不是可以请市长简单？是第一个，就我的了解啊，这个金额还没有确定。我想这个创意主要就是不只是我们美国跟台湾，我们还是希望我们 APEC 的会员国能够尽量的参与啊，来尽量的认捐。那我们希望说在明年的话啊，这个基金子基金啊就可以开始在 APEC 运作。啊，如果可以运作的话，会不会用到我们公部门的预算？除了大家认捐，我们也要捐吧？哦，那当然我们要捐，因为我们是创意。我们捐也是在我们的预算里面捐吧？是是是，就我们国家的预算。对，那但是我们明年外交的这个预算有编这笔钱吗？我们有编，对，有编哈。是是，有编这笔钱。好，最后一点有关外交的部分，就是说在这边提醒部长一下，是现在川普先生当选总统了。可能就有一些打着川普先生跟他有什么关系，跟他有什么关系，但是事实上是不是他真的有跟他有这样的关系？比如前一段时间也有这个媒体报道，有好像有一个陈小姐，是她好像是他的集团下面的一个房地产还是房子的 sales 还是什么，她好像也打着他是川普大使的什么名号，好像也跟我们的前副总统啦，还有哪个县长啦，大家吃饭啦，好像也在说他，意思说他在川普前面好像讲话也是蛮有分量的。我在这边提醒的就是说大家应该也记得说以前八牛案的时候有这个经济酒的这个案子嘛哈，我是在提醒部长说我们有这个前车之鉴，如果有时候打着川普的名号的，我们也要好好的过滤一下啊，不要有一些什么前客在那边招摇撞骗的，我们也以为他是川普旁边的什么红人啊，这一点我也跟市长提醒一下。是，谢谢委员提醒。好，谢谢市长。是，谢谢主席。我接下来想请我们
经济部我们王次长，还有我们亚协蔡秘书长，亚协蔡秘书长请。是委员好，次长好，秘书长好。我想请问，明天我们就明后天两天就要开这个台日经贸会议嘛，哈。那今天应该有这个双边工作小组的会议嘛，所谓的会前会嘛，哈。是的啊，报告委员啊，台日经贸会议是啊每年都在举行的，那么这一次呢是预定明天和后天在国宾饭店举行。那么今天日本代表团来之后呢，他会到亚协来啊拜会，讲真的是拜会。那么说实在的，也就是说双方呢来啊见个面，来啊先交换个意见。啊，这是我们啊会做的，就等于是刚刚说的双边工作小组的会议了，就是一方面拜会，一方面就是类似的会前会的意思了。是的，是这样子的了哈。刚刚您也好像是说在国宾饭店嘛哈。是。那我现在也不讲福岛的食品了，在国宾饭店。当然讲的，我大概知道是刚刚也有委员在提的，就是说一些农渔产品啦，有一些其他的是医疗关系的啦，种种的啦哈。我是说会不会人家又在提福岛的这些食品的事情啊？那他可能不会的，刚才部长也有讲。我意思是说，既然你讲在国宾饭店，是不是要请一些乡亲们去国宾饭店跟我们的代表团去加油打气一下，啊，有这个必要吗？报告委员，这个是没有必要的，而且也不适宜这么做。哦，啊，跟您报告啊，这个有关啊开放啊日本啊这个食品进口的问题呢，不是在这个会议里面来讨论来决定的。我知道。我是说有需要去加油打气的话，就拜托媒体朋友哈报道一下，但是。不讲福岛的食品，我在这边还是有点心里不太平衡。第一，你们讲的明天不讲福岛的，我大概的看了早上的这个报纸，我们这边跟日方要求的是要日方进口我们的印度枣、碰柑，还有番石榴，还有白肉火龙果，还有爱文以外的芒果。我的意思是说，我们从2012年开始的数据，出口跟进口几乎 double 了，啊，2012年美金来讲，出口196，进口463，我也不细念了，每一年几乎我们出口逆差就是2倍以上的。今年1月到8月，77亿跟153亿，也几乎2倍。日本的人口1亿多，他的消费人口这么多，他的国民所得也这么多，然后我们要跟他要求的这些东西，几乎日本是没有的。他也是保护他们的果农，我知道他们也很喜欢吃我们的碰柑。很喜欢吃我们的芒果那些，他们又没有种的，他们又很喜欢吃的，我们搞到现在都还没有进去日本。那日本我看报纸讲的，他说他要进什么，他要进番茄，番茄我们的番茄会输他吗？我们的番茄也是很甜的啊。基于刚才讲的逆差消费人口至少5倍以上，国民所得他高我们多少倍，我们还要进他的番茄，其他的我是不好讲的。我们的烟酒对身体大家就知道不是很好，他就是谈的是不是也要降低他的清酒跟他的烧酒的那个税率，我们自己国内的烟酒都要加了，他还要进口酒的关税还要降低，所以说两边谈的啊，基本上我就觉得很不公平。报告，
报告委员啊，我想台日之间的这个贸易逆差的问题呢，是一个基本性的一个结构性的问题。我知道了，也就是说，我们进口的是一个生材的啊零组件或者重要的这个部品的问题，这个是对我们台湾的经济是有益的。那关于这个其他这个食品啊，或者是农品的这个农产品的进口的或者出口的问题呢，是双方呢如果认为有需要呢，都可以提出来在会中的讨论。那么是不是被通过呢？那就是各国两国政府之间各自决定的。那么台湾啊，在这方面呢的立场呢是非常坚定的。对于我们有利的，我们尽量的去争取。对于我们不利的，我们不会。我时间也到了，我不讲辅导食品，我是讲就观光水果而已。碰柑，我们多好的，日本人都没有。日本的那个橘子我知道的，扁扁的，像我们的温州柑一样的啦。他们吃到碰柑嘛，好像吃到什么非常好吃的。我们的芒果，艾文黑黑的一点就不能输到日本去，检查都这么严格，我们也没有农药残留，他凭什么？他们国人这么喜欢吃的水果，每年谈到现在，我们今年还要跟他谈，这些水果还不能进去。对，报告委员，事实上我们的碰柑，所以我们的芒果有进口，乡亲去跟你们加油打气，就是这样。报告委员，我们的碰柑、我们的芒果是有进口、出口到日本的。艾文，我们也出口 有，但是呢，我们现在的是艾文以外的，我们现在要求的就是艾文以外的。那为什么日本在这方面呢非常的严格呢？就是因为有那个果蝇的问题，有果蝇的问题不能够解决啊，就没有办法获得日本的同意。哎，这个是事实。不管经济部也好了，亚协也好了，明后天的两天的会谈，请多多加油了。谢谢您的支持，谢谢。感谢徐委。接下来请吕林吕委员。谢谢主席，请外交部的理事长、经济部的王次长，还有亚协的蔡秘书长。理事长、王次长，还有蔡秘书长。委员好。大家好。刚刚啊，我在要有重要的要问部长、李部长的时候，部长要先行离席。我刚刚特别跟部长在谈论明天后天台日的经贸协议这个会议啊，我们要谈什么？什么不能谈？什么可以谈？那我所以，我先请教理事长，我们明天的会议要谈什么？我想我们会议啊，经双方的同意都有固定的议程了。那议程主要是三方面，第一个就是一般政策，一个是农业，对不起，四方面，一个是医药技术，另外一个是智慧财产权。我想这个经济部的也非常了解哦，所以这个就是属于会前会的筹备会，所有的我们要谈的议程的程序跟我们参访的一些内容，是不是？这算是筹备会，还是就开始谈了？就是开始谈了，就开始谈了。明天跟后天在国宾哦，所以你们的议题都已经定好了。对，这个议题我们这个是一个国际的惯例啊，就要经过双方同意，同意哪些议题？是，对，这些议题都已经先同意了吗？是。好，所以有没有会临时动议？这临时动议这个我不是很清楚。临时提案，不会有，秘书长不会有，都不会有，所以我很担心呢，会不会跟我们谈到福岛核灾食品要不要进口？所以，我请问一下王次长，你明天会去吗？我不会去。那经济部有派人吗？经济部是不同的我们杨局长会去，因为我们有经贸的那个谈判办公室嘛，对不对？对，行政院有经贸谈判办公室，是谁在经济部底下吗？他在现在在行政院，在行政院，所以经济部这边会不会派人？经济部因为在经贸议题上一般以前是贸易局，所以杨局长贸易局杨局长会去。好，谢谢你。那蔡秘书长，报告委员，核灾食品绝对不会进来。我们进来的一定是安心、安全的食品啊！这一点我跟您保证。我们政府呢，一定是做一个负责任的。福岛是不是核灾区域？核灾是核灾。你又在替日本在宣传了吗？不是，我是说我们在谈的是这样。亚协明天会参加？我会。会长会不会参加？会长会参加，这个开幕典礼。
开幕典礼，那我们谈的所有议题，他都不在场吗？他不会在场。为什么？为什么他会长哎、欸，因为这一个月领18万呢、欸，雅贤400万的经费，他领了1/3走嘞、欸。对，报告委员，他又不在场，不是又不来报告。不是，您听我解释。这个政治性的议题呢，是要由会长来参与，那开会这一个他做的，所以所有的议题就参加，实务性就是秘书长您参加，不是实务性，我也不参加这个实务性的问题呢，是由我们这个事务官来参加。那么呢，因为我在这个经贸这方面呢，我比较外行，所以我也不参加。但是由我们的经济部或者是农委会或者是卫福部的同仁呢，来跟日方谈判。那我们的所有的人一定是基于国家的利益来争取，这个是请您放心的。哎，所以秘书长，是我一定要你们在这边挂保证的，就是明天所有的议题的讨论当中，你们已经决定好讨论什么议题。但是我担心的临时提出的临时动议提案，万一谈到辅导核灾的食品进口的时候，你们要坚决的捍卫我们自己的立场，不可以去谈，因为目前台湾并没有共识，反对的声浪居多，所以我们坚定立场。理事长，保证绝对不谈。刚刚李部长已经跟我保证，绝对不谈，你也不能谈，蔡秘书长也不能谈，对不对？这一点请您放心。啊，这一点请您放心，这是我们很担心的，所以我还在这边一定要跟我挂保证，不能谈，不要碰到日本我们就软弱就退缩，什么都答应，什么都到当做利益的交换，政治的筹用方式，这是不可以的，好不好？好，来，谢谢。我先请教一下，我要谈一下那个APEC。 好，这个 APEC 我们今天很遗憾哈，没有请我们的领袖代表宋领袖代表，也没有请到陆委会来了解一下我们这次 APEC 的成果。因为这次的成果在我们宋领袖代表跟总统报告的时候，总统是认为说这次的任务非常的圆满跟成功哦。针对于透过国际的交流，让我们在经贸发展有很大的机会，还有密切的关注我们经济区域的整合，让我们能够特别针对 TPP 有很好的发展，还有就是表达国人对于区域经济整合有非常大的期待。是这么好，为什么没有请他们来谈？所以理事长，那你也认为这次的成果是非常好的吗？我觉得是非常好，觉得非常好。是，但是在这个我们不要讲说1分钟10分钟的时间上了哈，但是我们看到这整个影片上，大家看到这个互动交流谈的内容，谈什么，有没有具体的，我们都通不知道。反而是我们回想到宋楚瑜先生，他在2014的时候就有跟习近平见过面，那时候他们见面之后特别的提到四个体谅，四个没有，是结果。这一次我们在这个 APEC 这个会议当中的结果，我发现也是一样，四个体谅跟四个没有。哪四个体谅？就是第一个体谅，就是宋先生带了2年前带的领带。第二个体谅就是说两个人见面谈话没有基于什么形式了齁。那不管是1分钟或者8个小时，在这个 APEC 这个会议上8个小时也算是他们的谈话哈。那还有第三个，当然你看到的第三个就是我们的中文是世界上最强大的语言。第四个体谅就是台湾中小企业一定要拜托大陆好好的照顾。习近平马上的回应，他的回应就是不会公开的见面或者谈论相关的内容。第二个不会统一的说法，第三个还不会忘记说生日快乐啦，跟他老婆说生日快乐哦。第四个不会只有1分钟 APEC 是这样子。所以理事长，我们现在担心的川普上台之后马上说要撤出 TPP， 那未来呢？未来包括我们讲的RCEP 或者是 FTAAP 这等等整个
区域经济的这个整合，现在大陆强势的进入主导整个区域经济，做一个强悍的堡垒。那我们呢？我们怎么进入？我们怎么去谈？我们有什么因应的措施？这才是重要的、啊。是。结果我们还在专注在新南向政策，从多边改成双边。那未来我们要有什么立场、因应的措施？我们的目标在哪里？请你回答。我想刚那个经济部也王市长也提过了，我们最主要就是因为在多边上面有困难，但是我们还是不放弃，我们还是会积极寻求参与这个相关的区域组织。那在双边方面，我们就着重在跟相关的国家啊来谈判那个ECA Economic Cooperation Agreement。那我现在先请一下王市长，刚刚我们讲到的 FTAAP 还有 RCEP， 这未来我们有办法参与吗？如果就 RCEP 它目前的规范是说，你要加入新加入的会员，第一个你一定还是要各个会员的一致性的同意啦。那所以你现在跟所有的 RCEP 的会员呢有很好的一个互动关系，其实也是一个很必要的。对。可是我觉得你这样讲的法非常消极。你看看，虽然说这个 TPP 是在奥巴马的时候谈成的，那后来川普上任之后他就要退出了，那未来我们能不能参加我们也不知道。那你的因应措施这么模糊带过，不是说奥巴马或者是安倍他未来就会让我们参加这 TPP 呢？那这 TPP 由日本主导之后我们就一定可以参加吗？当初我们已经吃过亏了，美国要我们参加 TPP 的时候他开的条件是什么？军购美牛。那未来呢？如果由日本主导这个 TPP， 我们是不是要牺牲国人健康、进口福岛食品？会不会是这样子？在参与这个国际经贸谈判的时候，本来就是要互相的谈说，大家可以在这个经贸会议里面有什么样的 give and take。那个别会怎么谈，其实都目前都还不会知道啦。但是对台湾来说，台湾是一个高度依赖外贸的国家，所以我们一定还是要去推动我们的一个外贸的关系。尤其是 Apple 有一个妇女那个经济基金嘛，这个原来是在奥巴马的时候民主党的凯瑞谈成的，那现在换成川普了，那这个会不会像 TPP 被撤掉？会不会？跟委员报告，因为这个跟 TPP 没有什么直接的关系，它主要是在 APEC。 可是你当时是跟民主党谈的啊，现在川普是共和党啊，是不是你们选前压错宝，现在选后又压错宝了？我想那个美国政府，它是代表美国政府，美国政府承诺了以后，应该就会继续。TPP 呢 ？TPP 不是要撤掉了吗？是 APEC 下面的一个子基金。那你保证它不会撤掉吗？我想这个 APEC 不只是美国了，还有 APEC 其他的会员体、都可以来参加的。那你说是不会退掉吗？这个妇女经济，这个 APEC 不会撤掉吗？我想这个不是撤掉的问题，因为这个是一个。所以我们要我们的经济部跟外交部啊，是这个整体具体的策略在哪里？在现在的情势，我们要注意啊！你看到？在我们整个亚洲，我们的自己的那个地位在哪里？我们的立场在哪里？要看清楚，才有个因应的方案。尤其是现在菲律宾的这个杜特地，他要二次访中，是不是？还有我们整个南向政策会不会受到大陆的阻扰？还有韩国这方面，这个朴槿惠他的民调一直下降，而且还要他们台普警会要下台，包括日本的安倍晋三，他整个 TPP 在国际上的影响力，日本有没有能力去主导这个 TPP， 能不能帮助我们台湾，这都是很重要的。结果你们在这边，王次长，你还在乐观其成吗？两个礼拜前我问你乐观其成，现在你的两个礼拜后你要提出个因应的措施策略出来啊，不要还在看风向啊。
台湾这整个亚洲的地位对我们是非常动乱的，本来就都非常非常辛苦，我们必须要在这乱中取胜啊，赶快制定一个方案出来，才能够让我们走到国际上地位上才更加的安稳，对不对？所以外交部经济部要加把劲努力啊，好不好？是，好，谢谢立委，谢谢两位市长。那接下来我们请马文君马委员，那马文君委员质询完之后，我们休息十分钟。谢主席，麻烦请外交部理事长。委员好。次长好。我想近期在新闻报道，就是川普大使已经是第二期了。最近因为经过上一次美国传统基金会创办人佛纳的事件，是不是我们政府是还没有醒，还是事件？因为现在事件都还没有一个结论。不过最近好像又多了一个川普大使，先不要管这一个大使他最近的争议也不管他的前科。可是他明确的身份是川普集团房地产的销售大使。那这样的一个中介或开发商的身份，外交部认为他是川普大使或者是台美的管道吗？出不来吗？我们想，我们经过跟那个 AIT 有查证那 AIT 是说不认识这个人，不认识这个人，所以其实他也没有外交资助或相关的一些捐款的事情。我们看一下媒体，我们看一下最近媒体的那个报道好不好？是，因为这个都是重量级的媒体哦。从三立新闻啊，或者其他的这样这个川普大使特别还把它标出来，然后是跟我们的总统合照，还有没有其他的？然后这个也是跟我们的市长，还有下面每一个都是，不仅是媒体是重量级的，跟我们一起。跟这一位川普大使合照的也都是国内重量级的一些政治人物，包括吕秀莲前副总统，其实都有在内。所以经过你们的询问，既然他不是，那可是像我们这样新闻播报的方式跟这些重量级的人士的合照，那如果放任这样对 AIT 官方管道或者跟台美关系，其实都是一个伤害。我们有什么样的做法跟看法？我想基本上我们就是不介入外国人这个外国的这个竞选募款的事宜了。那这个事情是经过报纸报道之后，我们去跟 AIT 查证 ，AIT 说不认识这个人。那他是建议我们相关的人员，如果要查证的话，应该直接跟川普的团队去查证。因为这个不只是查证，如果他过去的记录其实可能还是有争议的。如果我们外交部都没有一个做法或说法，你没有让我们全国的人民或一些相关的单位适时的去提醒他们，这样会造成很大的伤害跟困扰。后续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我们不晓得，因为好像我们跟美国的管道是有问题的，必须透过这样不知道是什么人，或者甚至他本来是房地产的一些销售大使，把销售拿掉变成川普大使。所以其实这样是很讽刺的，而且在这里本席也要特别的提醒，不要让第二次的巴纽外交公款侵吞案类似这样的问题再次发生。在这里先提醒我们，不要不已经好像饥不择食，什么样的人都可以在这里先提出来，因为他也进入司法程序了哈。是，只是说在委员会这里，我们希望可以提出来，再审慎的去重视这个事情，因为之前已经发生过一次。是，其实国内都很清楚我们的外交处境。当然，现在川普当选以后，未来对于台湾他还有很多不确定性。那我们应该用比较好的正常的管道来建立这样的关系，而不是采取其他的哈。因为其实从媒体报道出来可以看得出来，这个是有营造一些气氛呐、所以在这里先提醒一下。另外想请教哈，就是说我们这一次 APEC 的这个峰会，其实它重要的议题跟讨论的结果，因为我们每次的专报好像都是隔靴搔痒，我们
没有运用一个正式的一个管道来公布这个细节，到底是成果不理想，还是你们觉得人民不需要知道？因为我们从外交部还好一些，其实经济部跟国发会写的报告不痛不痒，只写一些名词。举例来说好了，我们从2014年 APEC 的领袖，其实在同意将采取五大推动实现 FTAAP 的工作方向上，我们持续到现在做了什么？然后在立马宣言之后的后续事项，我们的准备又如何？或者支持 FTAAP 持续的作为，下阶段我们的工作计划是什么？贸易目标的成果，因为它从1994年到现在，我们到底也做了些什么？然后我们的检视是 又如何？这些在我们的专报里面通通没有，然后只写了一堆的名词。专报其实不是就应该深入的去说明重点跟这一次我们参与会议以后带来的实质影响吗？可是我们的专报里面到底说了什么？而且刚刚很多委员关切的或者大家关心的，其实不是多少时间，或者你到底见了什么人，或者拍了什么照，或者什么其他的，其实我们更需要的一个实质的结果是，好不容易我们其他很多的国际会议的机会已经都没有了，只剩下这个，那连这个我们都没有好好的把握，然后也没有好好的让人民很清楚的知道这样的结果，或者未来政府要怎么走，那为什么 要做这样的专报？你应该让人民知道什么？是不是可以简单的说明一下？是，跟委员报告，委员提示的那几点，我们以后会检讨改进。但是我在这边要特别说明，其实我们这不是检讨改进，这已经很久了。是，我们长期以来在APEC 的这个会议当中的贡献哈，都是有目共睹。比如说，尤其是以这一次的 APEC 领袖会议的领袖宣言里面，有11个地方是跟我们台湾有关的。比如说我们在经济赋权啊，降低粮食损失啊，强化中小企业参与跟数位经济，以及加强技职教育等的重要倡议哈，都在出现这个领袖宣言里的。我想我们21个这个经济体都很了解台湾的贡献。那提到这个，我再请教一下，刚刚也有委员提到，我们在很多次的会议里面，其实有提到倡议，我们有倡议。可是事实上你没有把它转成领袖宣言，它就没有什么实质的价值。过去在萧万长时期的时候，他的倡议，他的五项倡议其实是有转成领袖宣言的，我们这次有吗？我们这次也有啊，全部都有转成领袖宣言，都做成这样的结论。那你刚刚提到的那个重点有哪些？你说我刚刚提到了，就是第一个就是那个促进经济赋权降低粮食损失，强化中小企业参与跟数位经济，以及加强技职教育等六项一个重要的倡议，全部都有转成领袖宣言。是，都在领袖宣言里头呈现。那如果像这样子的发展以后，因为还有一个我们可能也比较关切的，就是说可能在未来，因为我们这一次也特别有捐赠了一笔基金的，是那个紫基金，紫基金还没有捐，我们只是有那个意愿跟美国一起来宣布这样。那过去还有没有什么其他国家参加？目前就是因为这个创意是在这次 APEC 领袖会议提出来的，我们希望越多的是由我国提出的，对，我们跟美国联合提出来的。哦，我们是。就所以只有我们跟美国，目前是我们跟美国，那基金的但是我们希望其他会员体也能够加入啊。那我们捐多少？我们现在的那个已经有我们的捐款还没 有是不是捐款还没有确定啊。那你新闻上面你们不是已经发了新闻稿了吗？那个钱那个基金的那个50万美金是什么？50万美金是我们预备要那个 commit 预备，那你就是有嘛。是是是，对不对？但是还没有捐就是了。是是，还没有捐，还没有捐，对，还没有捐。我们预计捐50万，那美国要出多少？美国要看美国的。那他们都没有讲，你就自己先捐50万，因为只有我们跟美国而已啊，你没有其他国家啊。对，那你成立一个基金，你跟你的对象唯一的对象是美国，他是多少？你通通不知道。美国我们当然是私下都有谈了，但是我们不好代表美国来在这边做一个宣布。你可以讲他的意向啊，因为你既然捐了这笔钱50万美金，
1500万台，相当于1500万台币。如果这个对我们那么重要，那美国的重视程度，我们也应该让国人知道啊。他到底有什么？他谈到什么？你这个没有什么好不能报告的，这不是什么秘密啊，对不对？为什么只有我们，没有其他的国家？然后，其实我只有我们跟美国，而且是在旧政府即将下台之际。没有其他，我们没有其他的一些倡议在领袖宣言里面，可是实质的外交效益，其实像这个部分我们不用花钱，我们已经参与了这个会议，可是我们却是去成立基金，我不知道特别为什么要这样做了，又是跟即将下台的旧政府，那未来怎么样去努力推动这些，然后其他的国家你也都还没有对象，那我们这个基金的属性预算什么人组成都还不清楚。是，就像我刚刚跟委员报告了，我们是希望，因为他 APEC 下面里面的基金都是以后捐出来了以后，各个会员体如果有认捐，捐出来以后都在 APEC 的秘书处里头来运作。那任何会员体如果说提出计划，要对这个妇女跟经济的这个议题提出计划的话，就可以跟这个秘书处来申请这个补助。如果有很实质的效益，我们不反对。可是我们刚刚提出来的质疑，就是说为什么只有我们跟美国？可是你甚至不知道美国，其实他们要出在这个基金的部分，他们要出多少钱，你也不晓得。然后其他的对象也没有的情况之下，什么都没有。可是我们却出了预计要付捐赠这一笔款项，然后这一笔钱。我想这个创意是刚才提出来的，所以我们希望就是我们会鼓励其他会员体能够。我们当然希望这样的，可是我们也先把未来可能发生的问题也先点出来。是，因为你如果有实质的效益，你去花这一笔钱都没有关系。可是如果只是拿来当买门票，要希望提高规格，那就没有必要。因为我们需要的是在怎么样让我们在这个国际的会议上面可以实质的发挥我们想要的成效，这个才是我们要的重点。所以这里我想要特别提醒哈，就是说你基金你未来的那个预算来源各方面可能都要设想到。另外说还有一个对台湾来说，其实这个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国际平台啦。那从英国脱欧，川普上台，即将上台，全球的情势都在变化的情况之下，那其实我们看 RCEP、FTAAP、TPP 到台湾现在已经都没有人敢再提的亚投行，其实我们也可以看得出来说，执政的方向可能要怎么样去考虑到台湾未来出路的考量。大家有提到新南向。那现在外交部跟经济部对这些新南向的发展方向，你们的看法又如何？我们因为多边其实看起来已经非常非常困难了，我们大概很难。那刚刚也提到了是可能要进行双边，可是双边在很国际情势上面，想必我们也非常困难。我们不能没有做法，也不能没有一个计划，只是说新南向，然后大家都讲得非常都只有冠冕堂皇。我们希望在后续还是可以看到比较具体的一些做法跟政府的一个方向。是是，谢谢谢谢。好，谢谢马委员，谢谢市长。那我们休息十分钟啊，会议继续。
好，我们继续询答，接下来请王玉明委员。谢谢主席。主席，我们是不是有请常务次长李次长，还有我们雅协的秘书长蔡秘书长？蔡秘书长，请。委员好，两位好。我想首先本席要请教，就是有关于解禁核灾食品，来台湾是不是台湾跟日本早有默契的这件事情哦？我这边有列出一张表，那本席手上呢，这一份周刊是亚洲周刊，他们说，做了一个报道，就是台湾解禁日本核灾食品的黑幕的揭开哦，他有这一篇报道。我上面呢都是列出来的时间点了，我就要就叫两位哦。第一个时间点就是原本大家都说7月28号原本要召开的台日海洋事务合作对话，本来就应该要召开。然后当时呢也有解禁核灾食品的打算，但是因为太平岛就是有岛被仲裁为礁的这样的事件，是由蔡英文总统提出来说要顺延的。我想请教两位，这一件事情是不是属实？根据周刊的报道，原本在7月28号要召开的台日海洋事务合作对话，说延期，说准备不及，但详情是不是蔡英文总统希望他可以顺延？是或不是？请两位回答。我想我们那个主要还是准备不及啊，因为他有四个议题。有没有接到上层的指示？我的了解是没有。你的了解是没有？那秘书长呢？这边是国会哦，我希望你们回答的就是要据实回答。据我所知道的，我跟您报告是没有的。这是因为我们亚协是主办单位，那我们有四个议题，那到最后环保署这边呢也提不出来，所以我后来我们变成三个议题所以这个问题呢您放心就是我讲的就是我们准备不及，这个责任是我们在这个都是亚协的问题，没有收到任何的指示。对，好，对，这是你们的说法哈，因为事后召开的结果，外界也高度质疑说一事无成的会议为什么要再延三个月？事实上7月28号就可以召开哦。接下来我要问的是，10月31号开完台日海洋事务合作对话之后，邱毅人就是你们的会长，亚协会长，是不是有留在日本多待一天？而吴钊宪秘书长是不是有去跟他会合，在11月1号这一天？报告委员邱会长的确是多留了一天。那吴秘书长有没有去东京？我不知道，因为我10月31号开完会，我11月1号我就回来了。那吴秘书长的行程我不知道。好，我们立法院都留了两位不知道的、不知道情况的人在这边，我不晓得怎么问下去啊。那媒体报道11月1号邱毅人他待在日本，其实就是跟日方承诺有关于核灾食品进口的问题，而且他承诺的一个时间点是11月17号就要宣布解禁这个核灾食品，是或不是？秘书长你知道吗？邱会长有没有跟这个日本做承诺呢？我是可以跟您说，不是，我可以跟您说。他没有指示我，他也没有跟我讲说什么时候要解禁，什么时候你要去努力，在什么时候完成，他都没有跟我指示他都没有指示，所以你说你现在是没有时间表吗？对，是没有错完全没有时间表。你们不会在明年1月就开放吗？按照时程，两个月的缓冲期就是明年1月要开放。这个我不知道，这个要看我们有关单位。那这件事情可以拍板决策的是谁？不是你亚协吗？绝对不是。那是谁？这个绝对不是。是外交部吗？是你？这个也不是外交部。那哪一个部会拍板？这个一定是蔡英文总统。这个我不知道，这个一定是大家都不知道。我们说政府变成是无政府状态了。不是，这个一定是要我们主管机关卫福部、农业委员会，他们经过一个很专业的评估之后，
然后呢来上层，然后就按照一个程序，也许行政院，也许哪里呢，做一个决定。不是你们亚协已经跟日本有默契在先，有承诺在先了吗？我刚才跟您报告了，没有这个事情，完全没有，没有。你挂保证哈、啊，是的，因为这个周刊写得非常的清楚哦，把时间点，然后都写得非常清楚。另外一个时间点就是11月9号，李大伟有没有到日本去？啊，部长有没有到日本去的事情呢？部长已经讲过了，他以他是部长的身份呢，他不方便来说有或者是没有啊。所以就是有嘛，市长是不是11月9号？你是不是有代理部长的职务？十月九号部长是不是不在国内？跟委员报告，我层级没那么高，是政务次长代理。你次长哎、欸，你不知道你们部长行程？十一月九号去哪里又不知道？然后部长又不留下来备询。我想刚秘书长已经有做说明了哈，因为部长也公开讲他不便评论。这边是立法院哈，我觉得外交国防委员会这个李部长啊，我已经第二次来这边质询，然后他又是不在的情况，经常请假。我觉得这样子，这个好像不太对吧？像这一件事情跟他明明息息相关，人又不在现场，又问不到，问你们，你们又说我们不能公开部长的行程，我们不知道部长的行程，这国会议员怎么监督呢？对，啊，报告部长，我可以跟您，报告委员，我可不可以跟您报告一下，在我的工作的记录中，李部长从来没有跟日本人提到核灾食品。也没有提到这个开放日本食品进口的这个记录，所以他都没有涉入这件事。他没有参与这个是要解禁还是怎么样？但是他也许有参与国家的这个政治的这个会议啊。但是您刚才关心的就是说他有没有到日本去？对，他这一点事情我跟您保证，就是说他去有没有去我不知道，但是呢他绝对没有跟日方做出任何承诺，也没有跟日方谈到这个问题。好，这个是你帮部长挂保证嘛哈。那本席接下来要问的就是说，既然如果像这个亚协的秘书长所说，外交部部长在这件事情上看起来比较是局外人，他没有亲自去谈判这件事情，但是今天早上他对媒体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他又在挂保证，他说日本的食品进口有严格的规范，符合科学的标准。我本来是要问李部长的，你知道我们的把关标准是什么吗？我们在源头有把关吗？我们有去日本做任何食品的抽验吗？人家环团都还可以自己扛着器材去做，我们的政府做了什么？我们边境的查验人力都已经到位了吗？你外交部知道我们边境是怎么做查验跟抽验的吗？本席还去基隆的海关看过，你们外交部都知道了吗？我们在市场是怎么个管理，是怎么的管制？这个报告委员啊，我们的边境检查呢是有在做的啊。过去这一年多来，我当然知道边境检查有在做，本席才刚去考察过。但是做的方式是让大家还不满意的嘛，所以今天部长不在，我就要问部长啊，你拿什么挂保证？而两位知道吗？最新的民意调查，台湾人民有多少人反对核灾食品进口？你们知道吗？今天上午刚公布的。报告委员，核灾食品我也反对，我也不敢吃啊，谁敢吃核灾食品？是啊，我们政府进口的是要安心安全的食品。这个才对的，所以我们台湾民众现在针对福岛及周遭四县市就是不放心嘛，这样的民意高达多少？76.3%啊，对政府没有信心的比例多少？66.9%。今天上午的这个调查还是由绿营的相关的民意调查公司调查出来的，这反映了什么？反映了现在你们在说的这些挂保证没有用。人民的心里有多恐慌，你知道吗？无论谁做的调查，苹果做的调查也一样，76%，今天的更高76.3%。国民党委托的调查一样，将近是75%。这就是台湾的民意，你们站在第一线在跟日方沟通的，你们都没有把台湾的民意反映出来，而你们现在在做的是什么事情？你们都拼命在帮日本背书。日方怎么说？日方施压给我们，希望我们开放，你们就顺着他的逻辑，你们就觉得开放是对的。还讲出更离谱的是什么？你们的言论说，人家日本人比我们更重视食安，所以表示说他们的东西没有问题。
那我请教各位，过去发生的伪标事件，这个无良的厂商是不是日本的厂商？是不是他们去改伪标？我们现在根本没有开放，他竟然可以把福岛的食品改成东京，然后就卖给台湾。我们现在对他有没有任何可以施予制裁的地方？没有嘛？我们台日没有任何司法互助的协议嘛？所以日本有违法的厂商，我们能怎么办？已经问过法务部了，法务部都说了，没有办法，就是没有办法。我今天要告诉两位的是，台湾的民意不重要吗？今天上午最新的民意还是做出这样的反应，所以我要警告现在新政府，如果台湾的民意是这样子的话，绝对不可以违反台湾民意而私底下跟日方有达成这样子的一个默契跟交易，因为台湾人民已经越来越重视食安了，不可以用台湾的食安去交换其他的经贸利益，台湾人民不会同意的。谢谢。谢谢委员，谢谢王委员。接下来我们请钟嘉宾委员。主席、在场的委员先进、列席的政府机关首长官员、我们现场的工作伙伴和记者媒体女士先生，大家午安。有请经济部的王次长和国发会的高副主委。请王次长、高副主委。好，委员好。次长好，高副主委好。今天我们谈 APEC 领袖会议及相关的成果报告，我没有找外交部，我先来请教经济部。请问经济部认为这一次我们在 APEC 有要得到什么在经济部上需要获得跟其他相关国家达成的目标吗？有哪些？你简单举一两个就好了。APEC 是一个合作的一个会议，所以它其实是一个大家一起在 APEC 下面来合作的事项。那包括刚才外交部讲的推动，你讲一个你们最关心的，在你经济部经济贸易上面，你最关切的议题是什么？它里面当然也有提到说这个区域经济的那你最关切的是什么？我，你认为经济部最关切的是什么？台湾跟这些国家的经济贸易是不是？是，应该也 是, okay, 是。好，这是我逼你答的了，但是我不知道你真的想关心的是什么了。那我想再下来请高副主委，我想跟你请教一下，最近呢，我们最近国发会啊提供了一个叫做如何吸引外籍白领专业人士，要定一个专法，对不对？是。能不能告诉我这个专法的目的是什么？好，我们基本上呢，我们希望呢，就是吸引国外的人才，另外一个就是留在台湾的这些外籍人才也会觉得台湾是一个友善的环境。为什么要吸引外籍人才？因为全球的各个国家都在吸引高阶的人才，别人都做我们就做。应该不是这样子，就是说我们希望，因为我将来所有的创新产业的发展或数位经济的发展、okay, 人才为了我们的经济发展。是的，市长，我就要问的就是这个哈，就是说为了台湾的经济发展，国发会有注意到我们需要外籍的高阶白领的人才，是不是？是的。次长请回，我继续问副主委。好，那么就这样的吸引外籍高阶人才当中，你们的具体作为能不能举一两个例子，你们要解决什么问题？好，比如说我们现在呢其实对居留跟停留里面有很多的限制。你直接告诉我几个具体的。比如说我们希望就是如果要有中华民国国籍，他要放弃外国的国籍。好，还有呢，在生活上呢？生活上呢，可不可以申请信用卡？所有金融、所有生活上需要便利的这些东西，我们都会要求他。要信用卡，是要可以申请行动电话，是要可以有驾照，是不是？应该是都可以，只是说现在有些障碍。为什么现在不可以？就是因为他们在申请的过程中间有一些程序，比如说原因怎么造成的，你知道吗？我先请教一下，您第一次使用行动电话是什么时候？你拥有你的行动电话，你还记得吗？20年前，应该是很久以前。20几年，来，我们看一下哈。是这个呢，是在100年的时候啊，有一个叫做中研院，就是那时候的翁院长，对我们政府提出的人口政策建议书。他提到了台湾遇到的人口问题，包括少子化、高龄化，但他其中呢讲到迁徙与人力资源，内部呢有城乡发展不均，然后呢他有跨国的迁徙呢，台湾人力外流，主要是因为中国的新兴市场兴起，国内的政策、劳动环境跟产业结构息息相关，讲得很抽象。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人口变迁的问题哈，跨国迁徙当中，我们大量的输入低技术的外籍劳工，
大量一路的外籍配偶，跟中国的经济整合加深，导致人才人力的外流，这也是我们要吸引外籍的专业人才。出国的留学人数减少，然后呢，我们吸引高阶外才，外才不易。台湾需要的是高阶白领跟高薪蓝领。我请教一下，副主委，高薪大概是多久？多少算高薪？你认为在目前的设定之下，有一个门槛嘛？对不对？你知道是多少吗？劳动部提的47000。对，我们简称48K。48K 算高吗？您领有没有这个两倍的薪水？应该有吧？因为他们设定47000。我是问你嘛，有吗？哈，有、okay、有。那你知不知道？我们做了很久了。我让他了解。那我这边写高薪蓝领哈、我认为高阶白领之外，有一种叫高薪蓝领。你知道目前有些蓝领可以领多少的薪水吗？我们的造船业当中，我们的油漆电焊都可以领到48K 的两倍左右、但是找不到人。那这里想要瞬间求才、不易留学生、长期育才的可行方案，我们来看一下。我刚刚问你一个问题，你什么时候开始拿行动电话的？我们看一下哈、台湾在引进外劳的时候啊，在民国84年的时候呢，开始进入高峰，差不多大家都在那时候开始持有手机。为什么外籍人士不能持有手机？是因为外劳很多嘛？你让外劳可以开车、骑机车吗？可以有办信用卡吗？都不行。所以现在呢，我们对外籍人士的很多限制，你会发现在我刚刚讲的，都是因为我们大量引进外劳之后，为了数量的管理方便，我们不同意外籍人士享有跟本国人士相同的权利。我们来看一下这外劳冲击产生什么结果呢？我们继续看外劳人数呢，在当中啊，它的产业比有些差别，最近最多的就是3K 产业，污秽、辛苦、危险。其实跟我们国内的产业升级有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德国等国家怎么应付 3K 的？自动化、环境改变，把职场的环境调整好，人才就愿意留下来。所以现在我说的高薪的蓝领，其实就是 3K 当中具有高技术的。但是我们用 3K 的产业当中，那些没有技术的通通引进外劳。我们对于外劳，我们有没有给予任何的投资？没有。所以他来台湾，我们只是剥削。他对台湾没什么好感，我们也对他没什么好感。这样的外劳是不是我们要吸引的高阶外籍人士啊？不是嘛？你也不会想他成为我们国家移民嘛？你也不会希望他规划嘛？对不对？好，但是就是因为有他的存在，目前我们可不可以对外国人进行差别待遇？应该用人道的立场来处理这些外籍人士。那如果说白领的高阶外籍人士可以申请手机，可以申请驾照，可以办信用卡，为什么这些所谓的低薪的无技术的外劳不可以？这就涉及到我们国家在对待外籍人士，为什么你要现在立个专法？其实你是认为说外国人跟本国人没有享有同等的待遇，举世皆然，外国人不见得都能够跟本国人享有同等的待遇，除非是他是我们吸引要成为规划成为我国的国民，当他成为本国国民之后，他的待遇就跟本国国民相同了。但在此之前，外籍人士的对待是应该一致的。就你们现在呢，就区分了。高薪白领的、高阶白领的可以，低薪蓝领的不可以，这是对外国人不同类型的另外一种歧视。表面上我们帮高阶白领争取了一个合乎本国人的待遇，事实上你强化了我们对外籍来台工作人士的差别待遇。那我告诉你，这些外劳都存在这中南部。我们继续看，我们的人口结构，其实国家政策是有配合的。在我们国家的那个前期阶段，我们适度的通过了9年国教，让战后婴儿潮有更多的教育。我们在84年战后婴儿潮步入中年的时候，我们推行了全民健保。在我们战后婴儿潮目前已经将近60大关之后，我们开始推动了10年长照跟长照法。国家的人口政策跟它的经济跟社会环境息息相关，所以我们在接下来我们看到了97年行政院核定了人口政策白皮书，100年核定了人口政策纲领，100年中央发起了宣言，102年你们再次修订了人口政策白皮书之后，我们看到了你们人口政策白皮书，你们提到什么？你们掌握一路人口的发展动态，你们希望说能够深化移民的辅导，吸引专业人才投资移民，建构多元化文化，完备国境管理跟深化防治非法移民。各位，是副主委，我要跟你说的是，中华民国在人口政策上从来就没有想到要投资。你说外劳低薪的来了用了就丢，我们没有给人家教育，没有给人家训练，只用人家廉价的劳动力，用完了就让他滚回去。我们对于高薪白领、高阶白领也是如此啊。这些高阶白领，你台湾有在他身上投资大学教育吗？没有。
你只希望说用我们台湾的优惠的投资环境吸引他来台湾赚钱，当然这是互利的。但我要告诉各位的，在台湾发展的过程当中，教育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领域。我们有没有想过透过我们的教育能量帮助这些外籍人士来到台湾得到适当的教育，就像当年台湾的留学生在美国或其他先进国家因为得到了教育，得到了技术，获得了专业，得到了工作，因而认同这个国家，因而愿意留下来为他们打拼，因而规划成为他们的人口。台湾有没有这个条件？没有。所以台湾目前还是很短视近利的，希望人家拿着钱来投资我就给你规划。台湾在投资的环境上，在规划的环境上，我比得过纽澳吗？会想要为了投资移民他不去纽澳他来台湾吗？我们对于这些低阶的外劳，我们没有给他教育训练，用完了就走，他会愿意留在台湾规划成为你台湾的人民吗？没有。所以我说我们国发会，你们的人口政策确实的要好好的思考一下。目前我们在强化 3K 产业跟高级高职学校建教合作的时候，他提到的是三个问题。国发会有没有在你们的人口政策当中，对于如何透过我们目前产能过剩的教育部门来吸引东南亚国家人口红利的青年人口、青少年人口，透过教育的栽培让他成为我国未来规划的人力，有没有？跟委员报告，我们现在的新南向政策里面就是强调人才的双边交流，所以包括你刚刚你的人才是多少的人才？是大学以后的还是国中的？应该是说高中职、大学到研究生。有高中职吗？有。好，那我希望说国发会啊，就高中职的部分很清楚的端出一套，告诉教育部，告诉我们全国的这些私立技职校院，对不起，主席在几秒钟哈，能不能够透过我们台湾优质的技职教育，让东南亚这些邻近国家它的人口红利，它的青少年人口可以透过来台湾，因为留学，这个留学不是念硕士念博士哦，是念技职教育，可以补充我国需要的高薪专业蓝领的人技术人才，可不可以提供这样的一些内容出来？有，包括侨委会跟劳动部在这部分这方面，刚刚委员讲的都有着力，所以请委员放心。那委员的意见我们也会放在我们未来后来的这个人口政策白皮书，因为人口政策白皮书今年是第一年由国发会来撰拟，之前是内政部。然后呢，新南向政策相关的措施，我想委员的意见我们也会纳入。好，谢谢副主委。我希望再继续，我会追踪的议题，希望那么国发会能够主动提供给我们您在这方面的研究跟修正的成果。谢谢。好，谢谢委员。谢谢。接下来我们请郑天才郑委员。主席、各位委员，有请外交部理事长。理事长请。还有国发会的高副主委。高副主委请。委员好。次长好啊，这次。蔡总统交付的重要的任务啊，就你的观察，就你的了解，有没有达成相关的这些一起的目标？有达成，我们也非常感谢那个宋领袖代表的辛劳。都达成还是大部分还是部分？我想那个大家都知道，总统是给那个宋领袖代表三个任务，我想这三个任务都有达到。都有达成，是是。好，那请教一下，经济发展带回新机会，这个是不是任务之一？对。结果呢？达成。我想重点是这样的，因为所谓的机会当然是讲以后的，那主要就是要跟，因为宋领袖代表在会议期间跟每个经济体的这个总统或是总理都有交谈，那在这个交谈的当中都有提到他们如何。这个他们如何来面临这种所谓的经济的一些挑战跟他们的解决方案，那我们从这当中的了解当中来看看有没有我们台湾有没有跟他们合作的机会跟经济的这个机会这样。好，高副主委同样的问题你说明一下。好，我想那个其实那个 APEC 是我们很难得可以参与的一个国际经贸合作组织，那我们在这个会议里面我们通常呢希望提出我们一些
一些倡议，就是运用我们的软实力，表示我们愿意对国际社会积极贡献跟参与。而且我觉得这一次的 APEC 里面很重要的就是它标榜的还是所谓的全球化跟自由贸易的精神哈。那这个其实尤其在区域经贸整合方面，那这个就是我们一直想要，就是说我们要希望突破我们在区域经贸合作里面被边缘化的这个风险跟危机的时候，我们觉得我们积极倡导跟支持所谓的区域经贸自由化跟全球化跟自由贸易的这个精神，对我们来说 是很重要的。当然基本上啊，这个能够参与啊非常重要啊，能够参与就必须予以肯定了啊，这个毕竟能够参与就有接触的机会了啊，无论是这个这些大陆以外的这些国家，那大陆我们习总书记是叫总书记吗？啊，他们能够依你的观察，到底因为你不在场嘛哈，不在场，到底对于两岸的未来的关系有没有一点点突破？部长，次长，你说。我想两岸在那个 APEC 的场合能够很自然的、很友善的这个会面，我想这个就是非常好的一件事情。好，当然这个因为大家都在关注了哈，所以这个沟通的机会是太有限了哈。在怎么样的一个这样一个有限的机会，我不知道到底是几分钟还是十分钟，还是到底是有啊怎么样的进展啊？当然后续我们可以持续的来观察哈。那新南向哈，刚才高副主也特别提到，是希望是双向的啊，双向而不是单向的。这个次长，你知道这个新南向的这些国家有哪些国家是南岛民主的国家吗？这个你了不了解？就印尼、马来西亚就有了解，印尼、马来西亚等。啊，印尼、马来西亚，那这次菲律宾有没有参与？对不起啊，参与什么？对不起，就是 APEC。啊，APEC有啊，当然有啊，啊这个参与去啊，对，好，对。这个新南向啊，当然这次 APEC 我不那个也是一个，这个能够接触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场域嘛，哈。是。那这个新南向哈，这个我们就讲刚才的你讲的那三个国家哈，菲律宾、印尼、这个马来西亚，都是南岛民主的国家哈。这个他们也有很多外劳在台湾哈。对。我们常常会碰到，这个现在外劳在花莲、台东也都很多。这个我们像我，我一见到外劳，我就会用我阿美族的语言哈，是，来跟他交换沟通问题，像连这个鸡啊，我们也饲养的那个鸡啊，都一样啊，这个用词都一样。对对。所以这样的一个，我们一直常讲啊，这个新南向或是相关的这些人力资源的时候啊，都谈到新住民了，是这个。国发会高副主委，你所了解的新住民现在在台湾，有多少人数啊？应该有120,000人吧。好，600,000人。应该。这个是包括他的孩子吗？还是只有？他是都是主要是，婚姻关系来的吗？还是？应该大部分都是婚姻关系。哦，你要靠近一下。我们的新住民应该大部分都是因为婚姻关系来的。对。那大概还有一些是侨外生留台的这些。侨外生嘛，哈。那你们的规划，所谓的新住民的人力，怎么样在新南向政策里面要能发挥怎么样的角色？目前的规划。OK， 好。
哦，基本上我们觉得是就是新住民其实是我们推动南向政策一个非常好的资产，跟一个很好的资产，所以我们会希望就是说比如说是新住民的话，比如说我们在观光或是贸易上面，我们需要有东南亚的这种语文的这些人才的话，那我们希望可以引用新住民这些力量哈，比如说我们可以协助他去考一些，比如说是观光旅游的那个证照，然后呢，甚至我们希望也是有一个平台可以协助他去媒合需要到新南向国家这些企业，他需要有一些贸易语言的专才。那新住民的第二代这一块呢，我想是政府一直努力的目标啊跟方向。那我们会希望至少在教育体制上，我们希望呢可以呢保留他们的所谓的母语的这个语文的这个机会。我们不希望他因为虽然有新住民的妈妈，可是他在家里是没有把这个语文继续传承下去的这样子。好，我请这个国发会哈，国副主委提供一个好没问题重要的资料，是就是说新住民呢。这60万里面的新住民，他是男性、女性哈的一个人数。好，然后他是这个女性的话，是来这边是嫁到这里的，多少的人数？然后这个他是因为这个就业来这里就业，当然就业不是那么容易嘛哈。那就业的部分是多少的人数？这个部分。然后他的年龄，年龄，这个不包括第二代嘛，就是你讲到60万，是不包括第二代嘛？好，就是就以这60万的这些相关的这些资料，是不是能够提供？好，委员，那个实际的数字，我想还要 check， 不过您要的资料，我们一定会提供给您。对，就是做一些分析嘛，好，人力的分析，或是相关的这些分析哈。这是一个可以参考的资料，到底这个是不是新南向的一个有关人力资源的运用，是不是这个方向啊？这个恐怕从这些资料里面就可以看得出来哈。但是我要跟这个刚才我讲了哈，台湾的原住民族人口不多啊，还比这个新住民还少啊，现在55万多人。那55万多人，如果15岁以上，当然就又要减少，对不对？在这样的一个情形之下，当然过去政府也曾经推动过，但是又没有长期的去推动，对于南岛民主国家，尤其是以新南向来讲，菲律宾、马来西亚，这个印尼来讲，第一个当然是外交部的这些相关的这些人力的禁用，是不是有考虑到这个台湾的原住民族透过特考啊，透过你们的外交国际新闻人员的考试，过去有但是这几年有比较被忽略。那至于国发会也是一样，因为国发会这边应该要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政策目标，就是什么呢？我们蔡总统在去年8月1号提出的原住民族政策里面就特别提到要禁用新的30万个就业机会所以这个部分，这个新南向政策里面也必须去考虑这个一环了因为毕竟这个是一个很大的挑战，新的30万个新的工作机会。那因为我之前呢咨询这个劳动部他这个部分他好像是他的一个这个积极性不足所以国发会这边一个管考你们负责管考这个总统的政策嘛所以这个部分你们也必须提供更多的一个资讯给他们包括外交部也可以往这方向去努力好不好？是，谢谢委员。好，谢谢。谢谢。好，谢谢郑委员。接下来我们请吕顺林委员。谢谢主席，有请次长。理事长。
立委员好，次长早安。次长，我们这次参与的 APEC 会议其实成果可以算是非常的丰硕。是。那在目前我们台湾这个国际情势上面，其实是处于非常困难的时刻。那我们和美国、日本等等这些友好的国家呢，在 APEC 其实有非常好的一个互动。对。那其实这也达到了，就是说我们台湾作为一个国际的参与者，我们愿意来贡献自己的力量，来促成这个国际之间的合作发展。是。所以我想请教次长，您认为说我们这次在 APEC 会议当中最主要的成果是什么？我想就像我刚刚提到几点的话，这个分三方面来讲。第一个，我们在双边会谈方面，我们有很多次的双边会谈，包括跟美国、跟日本、跟新加坡等。对，这是。那另外就是在场边会谈的哈，就是也有等于是几乎是跟全部的会员体的领袖都有过互动。那第三个就是我们在这个会议里头跟美国合作，联合提出一个倡议，就是妇女跟这个经济的子基金啊，在 APEC 下面来设这个基金，子基金这样子。好，我想这个 APEC 其实作为亚太区域最重要的一个经贸合作一个论坛，那它除了有经济发展，还有贸易，然后投资等等领域之外呢，它其实影响力也扩及到粮食安全以及妇女权益，还有这个气候变迁等等的一个重要的议题。那我想刚刚次长其实也说明到说，我们这次在这个 APEC 参加，我们在 APEC 里面其实有非常多的一个突出。那因为我们国家参与这个 APEC 其实已经26年了。对。那但是我想次长也非常的了解，就是说我们今年台湾在这个国际参与上面其实是非常的不顺利，所以这次 APEC 的参与的成功呢，其实让我们国人对于未来我们台湾在国际发展上面其实能够保持一个非常乐观的一个看法。对。那所以我也希望说我们外交部一定要再继续的努力，那在这个就 APEC 成功的这个基础上面呢，我们也要让在参与其他国际的这参与上面也要尽量能够突破，那也能够尽量的参与。是。那接下来就是说我想要请教次长的部分，就是我们外交部呢捐助成立这个中华台北亚太经济合作研究中心，那它的职责是对 APEC 各项的议题来进行研究还有推广的工作，但是它其实缺乏了这个公开财务报告以及绩效评估。那所以我想请教次长的是，对于这个 APEC 对于这个中华台北亚太经济合作研究中心的工作绩效是不是有所掌握？因为我们这个中华台北亚太经济合作中心，它其实从104年度开始呢，每年都会从我们外交部获得这个捐助经费，高达1700万元。那它的经费规模其实仅次于台湾民主基金，还有世界自由民主联盟、中华民国总会，还有这个中华民国国际经济合作协会。那它这个捐助目的呢，其实是对APEC 各项议题研究进行研究，然后推广文宣以及建教还有训练等等工作。但是这样子的目标呢，它其实都没有公开的财务报告，还有这个工作绩效，那其实也显得就是说不太就是公开透明。跟委员报告其实都有，其实都有公开，对，是。好，那我想就是说这个公开透明的资料呢，都是我们既然外交部有给予这个经费的补助上面，是是。那我想我们这个立法院其实也有这个作为监督这个预算的这个义务，那所以我想这个资讯呢也要继续的公开透明，让国人知道。是是是。好，再来就是我想要就叫次长的问题，就是说因为我们国人旅游其实是非常的密切，那我们领事事务局呢，在制作这个旅外求助指南的 APP， 还有这个领事事务局的 LINE 上面，其实这个国人使用率上面也非常的高。那我们在上个礼拜做预算审查的部分呢，其实我也有提出一些相关的质疑，也有说希望我们外交部领事事务局能够做个改进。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第一个，我们领事事务局的 LINE 的官方网站呢，它从2015年的5月开始，就有到目前为止有75万人
加入这个 APP。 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领事事务局 所制作的另外一个旅外救助指南的 APP。 那 它其实从2012年7月开始就一直到现在就已经提供国人可以来做下载，但是它可以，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经过这样四年的下载的次数呢其实非常的不高，只有五万次数。那这个我们光就看刚刚我们所领事事务局所做的 LINE 呢的下载次数有74万多，那其实这就代表说我们国人其实非常愿意来接收我们领事事务局的这个最新资讯。是。那甚至是也希望说如果有在国外遇到紧急危难的时候可以做协助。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我自己其实这两个 APP 都有下载。下一张。我们其实我这个 APP 都有下载，那我有来做使用。那这个领事事务局的 LINE 呢，它其实输入关键字，它就会跑出一些资讯来。例如说我输入日本，那它就会告诉我说，我们在日本人呢有6个办公室，就是有6个代表处。那它可以透过这个查询各办公室的联络资讯来告诉你，就是说你在输入103，它就会出现驻日本代表处的一些资讯。是。那其实这个方是非常好的。对。这个资讯是非常好的。但是呢，下一张，如果说我今天在日本遇到了就是天气上面的问题，因为我可能对于日本的这个日文新闻我看不懂，所以我想要透过这个 LINE 的资讯来知道说我们现在日本气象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或者说交通上面发生了什么事情，所以呢。就我想输入，就说日本台风，我想知道说这个我们领事事务局可不可以提供我一些资讯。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他回答我们说，很抱歉，这个账号无法针对个别用户来做回复。那也就是代表说，这个 LINE 的功能呢，你只能提供这个代表处的住所，它并不能提供我其他的资讯。那如果说我今天在日本，我有其他的困扰，或者是说其他的这个想要寻求协助的地方，我就没有办法透过这个 LINE 来做就是沟通，或者说得到我想要得到。是，跟委员报告，我们每一个办事处都有紧急联络的电话，对，我们国人有问题都可以打那个电话。对，但是我的意思是说，我们今天既然这个 LINE 的设立是非常用意是非常好的，就是说能够让我们国人能够及时的得到这个资讯，所以我希望说这个在这个部分呢。我们次长要再去叮促这个领事事务局再做一个改善，是就是在资讯上面的这个流动上面，一定要再做个最新更新的一个机制，让国人能够在他旅游的国家当中，他可以得到他想要得到的资讯。是是，对，好，那再来就是说，因为我们其实现在人手一机，那其实这些资讯都能够在网络上面，手机都可以得到这个最新的资讯。对。那其实我们在目前讲究无纸化的社会呢，我们其实像这样的纸本文宣，我觉得我们外交部其实也要思考一下说，我们是不是还要印制这么多的这个纸本文宣，但我们也要去探讨一下，就是说这个纸本文宣现在使用的人数到底有多少。因为这个纸本文宣坦白说，我觉得对于旅外的游客来说，这个使用上面是非常不方便，比起手机，我们比起 LINE 的资讯上面，其实是非常的不方便。那这样子到底有多少人在使用这样的东西？我觉得我们外交部也要去思考一下。那减少这样的纸本的文宣，来提升我们这个 LINE 或者说旅外求助指南的 APP 的这个功能上面，我觉得是比做这个还要好的。所以我希望说外交部你们就是在这个方面一定要再做一个加强。是，对，谢谢委员提示。好，那最后一个问题，我想要请教这个次长的部分，就是说，有关于教廷跟中国之间的关系，因为其实有消息传出说，教宗正在考虑与中国就主教任命的方式来做妥协。那以我们台湾的立场呢，我们对于教廷还有中国在宗教事务上面的协商是并不反对的。但是在前一阵子呢，香港的主教其实也传出了一个消息，就是说教廷要跟中国正在进行谈建交，所以我想请教次长的是，目前就他们双方在这个宗教事务上面的协商，我们是不是有掌握到？对，我们都有掌握。
都有掌握到这个资讯吗？所以刚刚那个委员讲的，香港的 那位主教讲的，其实不是事实，所以不是事实。对，好，那我想这个，因为教廷呢，在我们国家，在是我们国家，是我们台湾在欧洲唯一的一个邦交国，而且它是天主教的中心，所以说如果我们和教廷的这个邦交关系之间如果有变的话，其实对于我们台湾在国际地位还有国际参与上面，其实都会有受很大的影响。所以我希望说次长在这个讯息上面一定要有所掌握。那如果说有最新的发展呢，我也希望说次长还有外交部这边都要跟我们这个外交委员会的委员来做一个报告。是是，那我也希望说次长能够继续在这个外交战场上面继续努力，为我们国家的这个外交继续努力。是，谢谢委员的鼓励。谢谢，谢谢立委。接下来我们请张立善委员。张立善委员不在现场，接下来请王定委员。谢招委，麻烦次长。哎，李次长，请。是，王委员好。哎，早哈。因为我们李大为部长还有经济部的王美花次长都另有要工，都请假哈，所以很明显留下来都没有什么要工的好朋友哈。我们就一起来研究一些问题吧哈。事实上，我们从新政府到现在半年的时间，我之前也听到我们一些委员同事有提到。我们在很多的国际组织其实遇到了很大的打压跟困难，委屈不能求全的时候，方法要不要改变？那个李常侍，你耐心听我念一下。是是，这个是在前政府的末期，今年的4月18号 OECD 的这个钢铁部门，我们的人已经进去了，被中国硬要求主办单位把我们赶出去，赶出去哦。事后怎么道歉？我们本来就可以参加这个会，我们在世界上钢铁的产量也算是数一数二，也相当的能量，被请出去。五月份 WHA 的风波，到最后信函里面还加注了很多我们不能接受的原则，也许是前政府答应的条件，但对台湾来讲变成中国的一部分来参加 WHA。 今年的六月份 ILO 这个我们的国际劳工组织，我们国家的护照、身份证、健保卡申请参加国际劳工大会旁听，连旁听都被拒绝。然后呢，日内瓦国际劳动事务研习团呢，拿我们的护照要申请进入 ILC 这个国际劳工大会也被拒绝。但拒绝背后的原因很明显，中国因素。七月份，联合国粮食及农业组织 FAO 它的渔业委员会在开会，在罗马开会的时候，我们的人过去都用非政府组织的方式、学者专家方式参加，今年被迫离场。到九月份，这个国际青年大使访问团访问以色列，主办单位呢，这个拉马干的市政府在会场内外挂了台湾的国旗，中国驻以色列大使事后向以色列提出抗议，连民间的国际青年大使交流也被打压。9月23号，我们在 IQ 发生这些事情，国际民航组织的普及化原则怎么可能圈了台湾这个千万人次运量的地方？我们被迫只能在对面的饭店自己弄一个小会。IQ 国际的主要国家，连主办国加拿大都赞成台湾与会，中国逼得我们不能参加。9月29号。这个爱尔兰政府时报呢，就报了爱尔兰政府，其他也不是第一次了。爱尔兰政府及他的外交部跟贸易部呢，要求他们的首长不能参加我们的国庆相关活动。今年的10月20号，我们台湾的原住民委员会去参加的所谓的文化创意产业博览会，这在中国办的。那去参加之后，把我们改名，原委会的官衔不见以外。我们原住民族呢，被变成中国的少数民族。11月7号到18号 ，UNFCCC 缔约方大会，我们也被排斥，也被打压。
罕见疾病非政府组织委员会邀请的三位的 keynote speaker， 台湾的民间组织被邀请，结果就在上台演讲前被拒绝上台，拒绝出席。11月17号，连前总统的马英九到马来西亚参加一个民间办的华人经济峰会开幕式，穿小鞋改名称，到最后干脆把名牌全部拿掉。我为什么要这样花时间把这念完，花了将近5分钟？我请问外交部，明年这些事情会不会一样再发生？李长赐。是，跟委员报告哈，因为刚刚我们部长早上在答询这个咨询的时候也有提到过，我们今年的国际参与的确是遭遇到很多。今年我们都知道，我都念完了嘛。我先问你，我们明年这些组织有的还会再开会，明年有的其他的组织要开会。我先问外交部，就你们的掌握，明年我刚刚念的这些事情会不会一一再发生？我们部长早上有提到过，我们马上会做一个检讨。不，我不要你的检讨，因为有的是老共的问题嘛。那明年的话，你们尽全力了也是这样。我现在只问说，依你们判断，明年这件事情会不会再发生？在目前中共一直持续打压的情况下，有可能还是会再发生。再发生。那如果我们所谓的维持现状，到底是动态的还是静态的？所谓的静态就是我们不动。现状是没有静态。对方是拼命的攻击，拼命的打压。对我们来讲，维持现状如果是静态的，那我们就被迫被中共的动态的打压，把那条静态的线不断的往后退缩。如果我们委屈，所谓的委屈就是台湾不是一个麻烦制造者，我们外交人员很辛苦啊，我都觉得甚至于台湾各部会真正在打仗的是驻外单位啊，是真正面对国际打压的是驻外人员，资源不够。中国崛起之后，用尽力量在打压，所以我们的驻外人员是有他辛苦的一面。可当我们不激怒中国，我们不主动出击，我们维持现在静态的现状的时候，明年这些结果都一模一样。外交部有没有什么新的做法？我想刚刚跟委员报告了，我们马上就会就这个国际参与做一个全面性的检讨。我不知道国际组还是你们这边有什么意见，就是你们所谓检讨有没有一个方向？我想最主要是这样子，比如说托梦让习近平半夜改变，或者说呢，国际之间我们现在有接触一些主要的国家，我们主要还是要跟这个我们所谓的 like-minded country 啊，就是我们理念相同的这些国家啊，就请他们再大力加以支持。目前美国包含国际刑警组织，我刚才没念到了 Interpol， 人家都已经变成法律了，主要国家也支持了，可因为那个组织是共视觉。就算表决我们过半，我们还是进不去。ICAO 也是类似这样情形，所以主要国家中国做这些事情其实是要成本的。一个大国欺负一个小国，一个霸权欺负一个民主台湾，它是要付出一些代价的，我们都知道。但纳税人台湾的国民面对的是说，一直撞壁，一直撞墙，他不一定能够体会外交人员的辛苦。可不断的撞墙当中，如果外交部没有新的做法，明年一而再，再而三，一直被关在门外，坐在里面的也被赶出去，我们国内会失去耐心。对，所以你说，你一直说你们要检讨，你们到底有没有一个方向，有没有什么新的做法？我想跟、这个、有还是没有？委员报告就是这个检讨的时候，我们就会来brainstorm， 就是看有什么样的新方法。现在还在 brainstorm。对，我想我们还是会积极，就像我刚刚讲，积极这个已经持续了，而且这几十年其实都这样。国际大国的这个支持，你现在还在脑力激荡的话，那我直接问了哈。当我们试着不激怒对方，大家有个默契，民间的、像民航的、像经济的、像人权的、像医疗的，哎，你中国嘛也懂事一点，这么大的国家这么不懂事，有些东西应该容忍。当世界主要国家支持，我们就可以进去了。可我们发现不是，当我们采取低姿态，不激怒，甚至于呢不去违反一些中国的原则的时候，我们什么都没得到，不能进去还是不能进去，坐在里面来被赶出来。那我真的建议外交部或者国安单位要去思考，有些做法委屈不能求全的时候，要有软硬两套策略。我先请问外交部有没有评估邀请达赖喇嘛来台湾？你们有没有讨论过这个问题？你们的 brainstorming 有没有讨论这个问题？有还是没有？我们都欢迎达赖喇嘛来啊。就我了解是没有，应该是陆委会在
评估啊。那是把吐蕃或西藏传统看到陆委会里面，但是邀请达赖喇嘛来绝对不是陆委会一个部会的事情啊。邀请达赖喇嘛来对国际的局势有影响，北京、澳洲邀请他跳起来，美国邀请奥巴马亲自接见他跳起来，英国邀请他跳起来，可达赖喇嘛还是四处都可以去，主要的领袖也不怕。外交部有没有评估？当我们静静的不去违反一些原则，不去激怒对方，结果换来的是这种不懂事的对待的时候，邀请达赖喇嘛来，我不是说把他当作一个棋子，而是凸显的一个人权反压迫，凸显的是一个这样的价值的时候，会不会增加我们对外的筹码？你的判断呢？常次，你在外交部那么久了。这个当然是能够凸显我们作为一个这个尊重人权的国家的这个形象。世界上主要民主国家其实都邀请了，是。那他也来过了，现在邀请之后，当我们外交部对外谈判的时候，我们都只有一昧的等大国同意，然后中国长大懂事一点。我就讲他懂事一点，人家不懂事啊。会发现这半年试验这些东西没有用。如果达赖喇嘛来台湾，对中国来讲，他当然不能接受。可对台湾，我们这样一个小的国家，但我们要生存啊，我们透过这样符合国际社会主流价值的一个做法，而中国又会生气，呈现他的不理性的做法，能不能创造出台湾在国际空间谈判的一个筹码或空间？你们有没有评估过这个事情？我们会来评估。太慢了，这事情已经讨论很久了。第二个，香港当然对我们来讲是另外一个国度，可是以前我们台湾常自诩为亚洲民主的长城、民主的灯塔。香港他们现在不要说一国两制，什么都没有了，还有嫌那个宣誓不够礼貌，就可以把当选的变成不当选。那开玩笑，我们这边立委大概一半以上都要拉下来了，不够礼貌就拉下来了。他一国两制已经破产了，真正被剥夺是什么呢？香港人民选择的自由被剥夺了。先不要讲他们1997年香港被中国收回去以后，答应十年后特首直选，2007年跳票再加十年，所以2017年二十年了，特首直选，他们狮子山上面高挂着一个布条说要直选，也没有了，都没有了。现在不只是特首直选没有了，连那个假的立法局的选，那为什么是假的呢？北京他们先选好的人就已经过半了，然后你们再去选没过半的。连这个假的民主的选举都可以因为当选，也就是香港人民真正直接选出来当选的人宣誓的讲话得罪，对中国不礼貌，讲话内容不得体，剥夺当选资格。我们台湾如果真的是亚洲最早民主的国家，我们是亚洲民主的这个先行者，对，我们可以更积极更具体的关心或支援，中国也许会跳起来。但是一样，当我们尊重对方，不采取双方有任何纷争的方式，却委屈不能求全，我们适度的在民主、在人权、在反压迫上凸显价值，中国跳脚，这样子的策略做法，它不叫烽火外交，我把它取名叫做凸显优点的外交，会不会对我们的国际空间有所帮助？而且这也符合全世界民主的主流价值啊。常次，你怎么看这个事情？我觉得是应该可以。你觉得应该可以？对，你是代表个人还代表部里？是个人，因为这个个人，那你个人一下就要解职了，你现在在备询那位个人，你是外交部的李常次是。你答得好的话，那个常次还可以往上升。我想王委员讲的是一个政策的问题，这是一个策略，高层来，这是一个策略要做哈。对，主席，抱歉，我最后一分钟哈。我其实今天因为那个经济部次长也不在了，国贸局副局长也不用上来了。我去整理了一下 TPP 哈，快点发现一个脉络。除了越南说，美国都已经说要否决了，所以越南不送进国会以外，其他的纽西兰、新加坡、秘鲁、澳洲啦、马来西亚、墨西哥，其实都表示还是要维持。甚至于新加坡讲得更直白，美国不加入了，我要让中国这样的国家加入，他觉得会很不容易。所以这个 TPP 对台湾来讲，它可能是一个变相的 FTA， 我们可以降低很多税关税。也是我们参加国际组织一个很重要的组织，所以日本将有很有可能取而代之。我希望下一次我们能够有专报，听到经济部、国发会跟我们外交部就
TPP 的最新的局势，我更希望听到我们亚协蔡明耀秘书长，你不用出来啊，时间我时间到了，你贼了不要紧，听到你们更深入的研究，就是 TPP 在川普当选之后，他质量转变以后，台湾因应的对策，我们不能光喊口号，很重要，要加入。如果是日本占主导的地位，我们下一轮谈判怎么把我们放进去？该跟谁谈？是美国政府还是日本？他们章程能改吗？这个外交部下一次要有答案，意思对台湾相当重要，这样好不好？是，是好，谢谢，谢谢主席，谢谢委员，谢谢王源，谢谢。接下来我们请孔文吉委员，孔文吉委员，孔委员不在现场，徐又明委员，徐又明委员，徐又明委员不在现场，黄昭顺委员，黄昭顺委员，黄委员不在，江启臣委员，江启臣委员，江委员不在，接下来我们请邱志伟委员。来，谢谢主席，有请经济部，现在是国贸局副局长。委员好。对，这个副局长，这是那个秘鲁 APEC， 你有去吗？我去了前半段的资深官员会议。那几个你们的经济部的报告内容，你都清楚吗？可以，委员您可以询问。亚太自贸区是哪一个国家所主导的？亚太自贸区到目前为止，它一开始是一个这个企业咨询，我会提出来一个概念，所以到目前为止，它不能说有任何主导，它是一个概念。那么各国都有一个共识说，今天 FTAAP 的立马宣言那已经很明确，在一个未来谈判的时程表都已经明确化了，什么时候开始要做第一轮谈判？没有，没有，目前没有明确的时间表。他的立马宣言是我们未来 APEC 各国我们同意要成立一个亚太自由贸易区，但是他要怎么把它实现，这个部分呢还没有具体的计划内容。没有一个发起国或者主导国吗？APEC 他这个是从企业咨询委员会提出来的一个建议，那 APEC 各国讨论之后同意了。那我请教外交部李市长。来，市长请。你两个单位都互相自走啊，而且互相矛盾。但报告第七页，亚太自贸区之未来走向，中国竟然积极在 APEC 架构下推动亚太自由贸易区。嘿，副局长，是外交部的报告写得很清楚，是中国大陆主导的。那你经济部状况外，等一下我下去经济委员会，我继续修理你们。鲍委员，这个态度太奇怪了吧？鲍委员，这个在 APEC 架构下推动啊，跟这个谈判发起啊，因为 APEC 是一个论坛，它不是一个谈判的场所，所以大家有共识。所以我也知道在体制外实现嘛。是是是 ，APEC 是一个领袖会议嘛。是，所以才会定在领袖这个所谓体制外去实现嘛。是，所以未来有可能取代这个 TPP， 变成亚洲自贸区。当然主导权还是在中国，不是吗？鲍委员，这个因为世界各国啊，尤其如果说我们要讲说比较主要的贸易国啊，美国也是主要贸易国，加拿大也是主要贸易国，都是 APEC 的会员国。美国是反对，然后中国是提议2020年之前做 FTAAP 的谈判，这个是外交部的报告啊。不，鲍委员，美国也支持成立亚太自由贸易区。他是不赞成说现在就提谈判时间表，所以美国也支持这个概念。如果美国连 TPP 他都不支持，你觉得他 FTAAP 他会支持吗？美国 TPP 不支持，现在是总统当选川普他的政策，但是就美国政府的立场来讲，他在国际间那他的政策，川普的政策就代表美国政府的政策啊，但是你可以切割啊。但是就 FTAAP 来讲，美国政府目前公开宣誓是支持的。你能不能举出一个例子，他在哪些场合有公开宣誓要支持？美国也加入这个立马共识。这边不能信口开河、哦、不，美国也加入立马宣言啊，这是一个共识决的文件。所以我请教一下李市长。是，市长，就刚才我们的这个陈副局长的答复，你觉得亚太自贸区我们未来有机会参与吗？因为我们是 APEC 的一个成员，我们以后还是有机会。可是他我们会积极努力体制外去实现，体制外去实现就是体制外在这个架构，不是在这体制之内。对，我们了解。假设
到最后美国就放任让中国来主导，他 FTA 不可能让台湾去加入嘛？如果是中国主导的话，你觉得他有可能让台湾加入吗？我想这个是一个等于是国际 社区的，就在亚太地区国家的一个共同的一个共识了。我想应该我们台湾还是积极争取，还是有机会。市长你也知道了哈 ，TPP 如果没有了 ，TPP 已死，取而代之就是亚太自贸区 ，FTAAP 嘛，这是未来可能的替代的选择跟方案嘛。因为美国很显然他不赞成多边贸易嘛。他不赞成这个全球贸易嘛，所以在这种架构之下，他对所有的多边的架构，他基本上是不支持。所以川普这当然代表美国的这个对外的经贸政策跟这个对外的政治这个外交政策嘛。所以假设 RCEP 有没有可能 ？RCEP 有没有可能？我们有没有任何一点点参与的可能性？我个人认为是有啊。我们还是要积极争取。有任何跟 RCEP 相关单位的接触吗？有，因为 RCEP 也是东南亚那些国家组成的。我们跟东南亚是哪一国？这样子啊，因为它其实是一个 ASEAN 的一个创意，所以我当然知道了。ASEAN 也是有很大的影响力。当然是由中国主导结合东协国家嘛，所以主导人很重要。那 TPP 为什么比较强调？因为主导人是美国嘛。现在美国已经去公然宣誓，他上任之后，川普马上就要放弃这 TPP 嘛，在维持这个 TPP 嘛。好，那当然大家会对期待会转向 RCEP， 那当然中国的影响力就水涨船高啦。那他在这种情况之下，他用 RCEP 会更加打压我国的这个国际经贸空间，有没有这个可能性？中共打压是一直都是在打压，不管是经贸组织还是其他的组织都一样。所以我们要做被最坏的结果的打算。是 TPP 没了 ，RCEP 不得其门而入，亚太自由贸易区也没台湾的份，那台湾不是彻底就变成国际经贸体系的孤儿了吗？那我们在国际社会上，国际经贸社会还有哪些筹码可以？让台湾经济可以提升，让台湾的产业有对外有更多的这个竞争力。局长、副局长，我讲的那种状况是很可能发生的。对，包委员，委员，这个您的这个立论啊，现在有很多坊间也很多的讨论、啊，这的确是一种可能。那我们政府一定要做最坏的各种方案，我们都要准备。那我底下就几点这个报告委员。第一个，这个 TPP 未来的走向啊，目前11国，其他11国因为川普明确的说他不参加，但是呢，这未来的走向会怎么走呢？我们大家目前呢，站在经济部立场啊，或者包括外交部在内，我们还在密切观察。据 RCEP 他根本还没谈判完成，他最后会谈出一个什么样的东西？坦白讲，我们也不方便现在去给他评论了。那么就我们国家经济未来怎么发展呢？目前我们已经积极，第一个像 WTO， 我们积极参加各种的复边谈判，包括 ITA， 包括环境商品及服务的谈判，还有服务业的谈判，我们都尽量参加。其实我现在我的理解是，客观情势都非常明确，大环境、大战略的环境都非常清楚，反而是我方的战略、我方的战术、我方的政策规划却没有一个方向。这是令我忧心的地方，所以大家都面对 TPP 可能这个之后掉，啊，是不是由中国主导？日本也在担心，他们这个请所有的内阁之力，怎么样去让这种情况是伤害降到最低？客观情势已经够明显了，未来趋势也够明确了。如果我们还在说啊，未来不晓得怎么样，未来可能不会，这个 RCEP 可能他的谈判结果可能有问题什么？这个都是自我安慰，这个是为自己的失败找借口。因为楼下还有经济委员会质询，我想先到这边哈。好，谢谢委员。谢谢邱委员。接下来我们请周成秀霞委员。周成秀霞委员不在现场。何新存委员何委员不在。王惠美委员不在。简东明委员，
前委员不在现场，林德福委员，林委员不在，罗明才委员不在，高金素梅委员，高金委不在现场，赖世宝委员，赖委员不在，萧美琴委员，萧委员不在，林俊宪委员，林俊委不在现场，陈文明委员不在。好，本次议程已登记质询委员除不在场之外，均已发言完毕，报告及询答结束。那本次会议即由江启臣委员提出书面质询，请列入记录并刊登公报，并请相关单位以书面在两周内答复。委员口头质询未及答复的部分或要求补充资料的，请相关单位在两周内以书面提供。那我们今天散会，谢谢。